苏雨，签了吧，这对你来说是最好的选择。苏雨，条件可以再谈，100万现金，下午就可以打到你卡上。赵少5科气血值 9.8， 距离满分只差1点，只要文考成绩能拔高，他就能稳上大夏京都第一武道大学。苏乙，你只是个屠宰场小工，20几的岁数，几乎快失去武考资格。文考前10又如何呢？以后最多就是个高级文员，终究成不了武者。武道是要砸钱的，穷文富武，你每天吃的是食堂的淀粉肉，而我吃的是1阶益寿肉、百年人参汤，每月还有专门的武道老师推拿理疗。就算我不要这重点武大的名额，你觉得自己有戏吗？功法、丹药、兵器，哪一样不要钱？你没有背景，没有资源，一腔热血和努力有用的话，还要天赋和家世干什么？如果可以，我真想来一句30年河东30年河西，再把这协议甩他们脸上。可惜现实就是那么。检测到宿主面临人生重大抉择，氪金修炼系统已激活，系统绑定中，绑定成功。本系统致力于用最简单粗暴的方式帮助宿主登顶武道巅峰。核心功能：氪金满修为。当前兑换比例1块钱等于1年修为。修为年份为宿主在绝对完美状态下不吃不喝不睡全天后修炼1年的成果。1块钱买1年修为，平时买瓶矿泉水都要2块钱，1瓶矿泉水就能换2年的完美修炼成果。如果有100万，岂不是能买100万年修为？真要是这样，别说是气血值及格了，哪怕是一头猪也能原地飞升了吧？苏雨，怎么了？这价格还不满意吗？100万不少了，做人要知足，可不要贪心不足蛇吞象。就算是我现在仅有的那点钱，也能买300多年修为。我天赋确实烂，苦练1年也只能增加 0.1 的气血值，但如果有300年的修为，那就是整整30点气血值。武考的满分也才10点而已。你还在发什么呆？怎么不签字？嫌少？加20万，120万。这字我签不了。苏雨，你是不是疯了？120万啊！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当然知道，但我想自己试试，哪怕最后只能考上3流武大，我也会用自己的成绩去上。150万，苏雨，做人要有自知之明，别以为捏这个文考成绩就能待价而沽，这不是钱的问题。如果没有别的事，我就先回去了。站住！你在敬酒不吃吃罚酒吗？赵少，您别生气，等我去教训。滚开！好，很好。老莫，帮我处理个人。赵少，这是怎么了？怎么感觉您火气？少废话。江城屠宰场打工的叫苏雨，找几个手脚干净的兄弟，把他套上麻袋，记得打断他2条腿，让他在医院里躺半个月。武考结束前，我不希望再看到他。苏雨，这是哪个狠角色？哼，不过是一个穷酸货色，1年血气值才增加 0.1 的垃圾而已。嘿嘿，那钱20万。冷静，越是这个时候，越要绝对冷静。距离武考只剩最后3天，武科大考及格线是6点气血值，满分是10点。但想进京都第一武大还不够。大夏国36行城，100亿人口，天骄如云，怪物如雨，10点只是满分，不是上限。苏雨，好巧啊！又是他，林小小，江城首富林氏集团的独女，武科前3，气血值高达 9.2， 是挺巧的。是啊，那个马上就武考了，你打算考哪个武大啊？大夏京都第一武大。你认真的吗？大夏京都第一武大录取线都要 9.8 气血值，可是你才 0.8。我还有事儿，先走了哈。苏雨，你要真想上京都第一武大，我家有个特招名额，你不用了，咱们考场见吧。这家伙真是不让人省心，一定是开玩笑的吧？
丁，扣款成功，气血值永久加 1.0。好痛，还有种难以言喻的舒爽，好奇怪的感觉。这种感觉，气血值绝对超过1点了。10年苦修，从0.8直接飙升到了1.8。继续，系统充值100块。丁，扣款成功，气血值永久加10.0。11.8，超越了满分10点。赵泽那个所谓的武道天才，每天吃着异兽肉，泡着药浴，气血值也不过才9.8，而我只花了110块钱，哈哈。不过还不够，11.8的气血值在江城或许算得上顶级天才，但放到整个大夏国，放到妖孽横行的京都第一武道大学，还不够看。气血值永久加100.0。1000年，整整1000年的修为，我居然能明显感觉到气血已经不再是液态，而是隐隐有了气化的趋势。100点气血值，打破人体极限，褪去凡胎，正式踏入武者境界。若是在军方，武者就是小队长；在江城这种小地方，只要不招惹地头蛇，武者几乎是可以横着走的存在。这力量简直逆天。不过，虽然火力猛，但根本不知道怎么瞄准，怎么开火。一旦遇到实战经验丰富的对手，只怕相形见绌。对了，学校教的基础五行拳啊。系统，5技可以氪金吗？可以，1块钱等于1年5技领悟时间。又没钱了。这个软件嘛，我现在是武者，只要能在武考中一鸣惊人，进入京都第一武大，就没什么好怕的，拼了！丁，您的银行卡到账1万元。莫哥，咱们真的要动手吗？怎么怕了？能不怕吗？你可是武考生啊，马上就武考了。大夏律法可是明文规定，武考期间，所有考生都是国家重点保护对象。要是被城防局或者武道协会的人查到，咱们在考前废了一个考生。瞧你那点出息，怕什么？国家重点保护的对象，那是针对那些有希望考上武道学的天才。一个普通武科生最多也就10点气血值，况且据赵少说，这小子是个只有0.8气血值的废物，一招就能控制住他的喉咙，让他连个屁都放不出来，不会有任何意外。走。1000块领悟武学，9000块提升气血。虽然直接让我晋升武师，但这1万还真是不经花呀。有人在撬锁，幸好突破武师之后，五感也强化到了非人的境界。哼，想悄悄入室吗？别说是撬锁声，就算是隔壁楼洞里水管滴水的声音，只要我想听，都能听得一清二楚。3个人，2个普通人，心跳很快，呼吸急促，还有一个心跳沉稳有力，血液流动的声音比普通人大得多。看来是个打破了人体极限的正式武者，太弱了，弱到我甚至生不出一丝如临大敌的紧张感。就是不知这大半夜的，一个武者为什么带着2个普通人来撬我的门？莫哥，我觉得吧，20万还是太少了。赵泽那小子这么有钱，我们只要这点是不是亏了？你他娘的少废话！都到这儿了，还说这些屁话！赵泽，原来如此，这是买凶作案啊！赵家这位大少爷，还真是连一晚上的时间都不愿意等啊！
睡得跟死猪一样。大半夜的不睡觉，来我家做什么？动手！他醒着，难道早就察觉了？怎么可能？你情报是假的，赵泽那个王八，这是一头披着人皮的远古凶兽。来都来了，就别走。大哥，不关我们的事啊！是赵泽，是赵少部，是赵泽那个畜生让我们来的。他给了莫哥20万，说只要打断你的腿，求求你把我们当个屁放了吧！253000，这就是赵泽付给他的赃款了吧？正愁钱不够花呢，就有人主动送上门。嘿嘿。赵泽啊赵泽，你这份考前的大礼我就收下了。想打断我的腿？呵呵，3天后的实战考核，我会连本带利还给你。还款成功，当前欠款0元，不债一身轻啊！卡里还剩下242000块，真是一笔巨款。系统继续充值。不行，我现在的气血值已经达到了恐怖的1000点，正式踏入武师境界。在江城这种小地方，一个18岁的武师就像是黑夜里的探照灯，太招摇了。木秀于林，风必摧之。在没有绝对自保的能力前，过高的气血值不仅不是护身符，反而是催命符。反正只要有钱，我随时都能兑换修为。平时低调发育，真要遇到难事，需要更高实力的时候，在现场氪金。这3个家伙怎么处理好呢？报警？大夏律法虽严，但赵泽是江城有名的富二代，仁慈就是对自己的残忍。为了我的绝对安全，只能向你们借点东西了。不过这东西我大概是还不了了。老板，20笼小笼包，10根油条，5碗豆浆。五行拳毕竟只是普及率最高的烂大街货色，上限太低，遇到真正的高手，那些掌握高阶武艺的世家子弟根本不够看。看来得去江城武道图书馆看看了。50万，这还只是起步价，简直就是吞金兽。看来在真正的武道资源面前，20多万这点钱连个水花都砸不出来。玄阶功法免费试学，在这个资源垄断的世界，官方会这么好心，把50万起步的玄阶功法拿出来免费给人学，100年馆庆的福利，试试看。玄阶中品敛息诀体验版开始载入。玄阶功法的行功路线比五行拳复杂了何止100倍，气血之力需要在几条极其纤细、平时根本用不到的隐秘经脉中穿梭，就像是把一条奔腾的大江强行挤进一根细小的水管里。第一，试学进度已达上限，后续完整功法请支付购买费用80万龙币。关键时候这么突然的中断，这就是套路，太恶心了，根本就不是什么福利，是一场赤裸裸的营销骗局。话虽如此，但这敛息诀的确强大，有了这门功法，我就能完美掩盖系统秘密。虽说买不起全本，但刚才已经把这门功法的开头部分最核心的入门路线记住，接下来该是系统发力的时候了。系统，1000块，给我强行推演本息诀。丁，扣款成功，当前余额24万1000元，1000年敛息诀领悟经验已发放。补全了，
那个标价80万，被官方掐头去尾当做诱饵的玄阶中品功法，被我用1000块钱就砸出了一条通天大道。不仅如此，在1000年的推演中，我对这门功法的理解甚至超越了原功法。现在我不仅能隐藏气血，还能伪装气血属性，甚至能模拟出不同境界武者特有的威压。还不够，体内那道由气血凝聚而成的锁还不够坚固，在普通的宗师、大宗师面前或许能瞒天过海，但如果遇到武灵甚至是武王级别的恐怖存在，或者军方顶尖的气血探测仪，依然有暴露风险。反正卡里还有24万，不差这点钱。系统，再扣1000块，继续给我推演敛息诀。丁，扣款成功，1000年敛息诀领悟经验已发放。完美，绝对的完美。此刻的我，如果闭上眼睛站在这里，哪怕是一个武灵从我身边走过，估计也只会觉得这里是一团空气。体内1000点的武士气血已经被彻底锁在丹田和骨髓深处，连一丝一毫的变动都没有外泄。还没消息吗？回少爷，还没有。老莫的手机一直处于关机状态，他手底下2个马仔电话也打不通。我们派人去了他常去的几个厂子，都没见到人。废物，连个屠宰场小工都搞不定吗？拿了我20万，现在跟我玩失踪。从昨晚下达命令到现在，已经过去整整12个小时了。按照老莫平时的办事效率，天亮之前就应该把苏雨被打断双腿的照片发过来了。少爷别急，依我看，事情肯定办成了。那个叫苏雨的小子，气血值才0.8，这种废物，别说是老莫那种正式武者，就算是我手底下一个刚入门的学徒，也能一只手捏死他。他凭什么反抗？退一万步讲，就算真有意外，老莫也会第一时间发消息。现在毫无音讯，只有一种可能，估计是老莫下手太重，一不小心把那小子给弄死了。现在说不定正在处理痕迹，这才耽误了时间。哼，有道理，解决了也好。行了，不去管那个家伙了，吩咐厨房把那头刚送来的1阶剑齿虎肉炖了。我要把气血状态调整到最巅峰。2天后的考场上，我赵泽必将光芒万丈。5科高考，不愧是大夏国最神圣、最不容侵犯的铁律。任何人敢在今天闹事，就地革匣，绝不会姑息。你真的来了？我说过无考见。你疯了吗？这里是5科考场，不是文科。等下的第一关就是气血测试，及格线是6点。你0.8的气血值站上去，机器会直接报警把你刷下来的。拿着，这是我爸昨晚给我准备的暴血丹的液化提取物，喝下去能在半个小时内强行提升2点气血值。虽然还是不够及格线，但至少能让你体面一点，不至于被机器直接淘汰。谢谢，不过不用了，这我真用不上。快看，是赵家的车队，江城赵氏武馆的少东家赵泽。听说他气血值已经逼近满分了，是今年江城最有希望冲击京都5大的天才之一。少爷，今天状态如何？前所未有的好。苏雨那个垃圾的事处理干净了吗？少爷放心，老莫办事儿您还不清楚吗？那小子现在估计连骨头渣子都找不到了，绝对干干净净，不会有任何苍蝇来打扰您的雅兴。哼。这怎么可能？怎么回事？他怎么会在这里？老莫呢？那个100多气血值的正式武者呢？不是去打断他的腿了吗？不是去杀人灭口了吗？为什么这个0.8气血值的废物会好端端的站在考场门外？让开！都给我滚开！赵泽，他发什么疯？你不行，这里是考场，到处都是城防军和监控探头，不能问。怎么，赵大少爷这副表情是活见鬼了吗？苏雨，我不管你用了什么卑鄙的手段，但你今天敢踏进这个考场一步，我保证你会后悔。
我会让你知道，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你那点松命连个屁都不是。哼，借过。你找死！赵泽，你干什么？这里是考场，你想被城防军当场击毙吗？哼，林小小，这不关你的事儿。我只是想友善地提醒一下这位苏同学。哼，我们走着瞧。各位5科生，请拿好资料，排队进入测试场。第一项考核，基础气血测试，及格线 6.0， 不合格者当场淘汰。这可是你自己找上门，这下可就怪不得我了。李强，气血值 4.2， 不合格，淘汰。王涛，气血值 5.8， 不合格，淘汰。赵泽，气血值 10.3， 评价极优。10.3， 我的天，比满分还高 0.3， 不愧是赵家的少东家，这绝对能被京都5大看中了吧？10.3是吗？原本想低调点，将气血值控制在 9.8。既然你这么挑衅，我不好好回敬，岂不是对不起你赵大少？既然要踩，那就踩得彻底一点，卡在 10.4 好了，比赵泽引以为傲的极限刚好高出的 0.1， 伤害性不大，侮辱性极强。嘿嘿，快看，那装出的速度，那是谁？哪个班的？苏雨，气血值 10.4， 评价极优。苏雨，气血值 10.4。这怎么可能呢？3天前在教研室里，苏雨的气血值明明只有 0.8， 怎么可能在3天之内爆发出 10.4 的恐怖气血？这家伙，怪不得一直那么平静。没想到他说他要考大夏京都第一武道，不是在做梦，不是在死撑面子，是真有这个实力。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机器坏了，肯定是机器坏了。0.8到 10.4， 跨越了整整10倍的差距。这小子到底是走了什么狗屎运？难道吃到了某种传说中的天才地宝？不对，哪怕是 10.4， 也只是刚刚达到5科满分。老莫气血值高达110，二者之间隔着一条无法逾越的红河。苏雨绝不可能是老莫的对手，难道是有人暗中保护他？或者老莫那个王八蛋拿了钱没办事？哼，10.4气血又怎样？武道可不是光看气血值，一个靠运气的垃圾废物，会什么武技，懂什么法力？我虽然只有 10.3， 但我从小浸泡药浴，更掌握了玄阶下品手实战武学。在实战考核里，我会亲手打碎你的幻想，让你知道平民和世家之间的差距到底有多大。下一位，林小小，也让你看看本姑娘的厉害，等着瞧吧。林小小，气血值406，评价无法评估，系统过载。406，这他妈的还是5科生吗？10点满分，100点武者，406点，已经跨越了初级武者，踏入中级武者的层次。这就是顶层世家的底蕴吗？我引以为傲的10.3，引以为傲的家世和资源，在他面前简直就是个笑话。好家伙，406气血值吗？的确很强，怪不得随随便便就能把第一武大的特招名额送出。原本我还以为自己已经很高看小小的家世背景了，这种层次的实力，只怕足以横扫全国同届 99% 的考生了。不过嘛，跟我比起来的话，还差一丢丢。怎么样？很厉害。以后去了大夏京都第一武道，我罩着你。糟糕，得意过头了，一不留神，长这么大，我还是第一次主动和一个男生靠这么近，你小子就偷着乐吧。林潇潇，那可是林潇潇，江城所有顶级富二代连看都不敢多看一眼的高岭之花，现在竟然和一个穷酸小子这么亲近，还笑得那么开心。苏雨，实战考核，我一定要让你丢尽脸面。请所有气血值达到及格线的考生前往教学楼，准备进行文科综合考试。考试时间2个小时。出来了！
双满分！我的天，江城建世以来出过双满分的状元吗？文科满分就算了，武科竟然也满分，这苏雨到底是从哪里冒出来的怪物？文科最后那道异兽解剖题果然还是扣分了，算你厉害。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一个连1点气血都不到，靠吃救济粮活命的底层垃圾，凭什么爬到我的头上？少爷息怒，总分只是虚名，气血10.4在实战里根本不值一提。只要进了前10，就有资格参加下午的擂台战。到了擂台上，那小子绝对挡不住您的碎眼掌。如果3天前苏雨乖乖签了那份买卖协议，那这500分的文科满分就是我赵泽的。我就会以1000分的满分姿态傲视群雄，成为江城当之无愧的第1名，而不是像现在这样排在第5，仰望那个曾经被我踩在脚底下的穷酸骨头。说得对，实战，我要在全江城人的面前亲手废了他。那个人难道就是江城武道协会会长雷破天，大宗师境界的绝顶强者？襄城武科测试实战考核规则只有一个，无差别格斗，直到一方倒下或者主动认输，生死勿论。抽签开始。真是连老天都在帮我，穷酸的垃圾，你今天玩完了。苏雨要小心，赵泽绝对会下死手。如果感觉扛不住，不要硬撑，立刻大喊认输。我家的特招名额给你留着，只要你活着走下擂台，大夏京都第一武道大学，我照样带你去。放心，苏雨，你一定要安全的走下来啊！3天前气血值0.8，3天后气血值10.4，可惜了，终究只是个运气好点的暴发户。一个原本只有0.8气血值的身体，经脉必然极其脆弱狭窄。3天时间，强行灌入10.4的庞大气血，对上赵家那个从小用100年药玉拓关经脉，并且精通玄阶武技的小子，毫无胜算。10招之内必败无疑。是个好苗子，文科还是满分，关键时刻得救他一救，让这小子死在擂台上未免可惜。老刘啊，你觉得泽儿几招拿下那个叫苏雨的平民？老爷，在我看来，这二者根本没法比。那个叫苏雨的，不过是走了狗屎运，气血即便达标，也虚浮得像个烂气球。而少爷可是从小泡着您高价买来的药玉长大的，经脉坚韧无比。何况少爷还精通咱赵家的底牌碎眼掌，依我看，最多3招。你太保守了，我赌1招，泽儿这孩子心气高，被一个平民压了风头，他绝对会在第1招就全力以赴，直接废了对方。从刚才开始，这小子的表现未免也太平静了，难道？不可能！虽然老莫这3天就像人间蒸发一样，可苏雨以前明明是个气血只有0.8的废物，怎么会这么短的时间就……准备！这一掌，我要废了你！我会一寸一寸敲碎你全身的骨头！说完了吗？废话说完了就可以开始了。开始！不好！赵家小子真要下死手！结束了。什么？100点！武者境！不好，看来是我搞错了猎人和猎物的身份。苏雨这股爆发出来的气血中，带着极其纯粹的杀意。怎么可能？他不是10.4吗？这100多的血血力量哪儿来的？作弊！作弊！绝对作弊！这个骗子，他到底还藏了多少秘密？糟了，这一撞若撞实，只怕赵泽的胸骨会瞬间粉碎，内脏被震成烂泥，绝无生还可能。住手！不愧是大宗师，看来今天是没法教训赵泽这个混蛋了。可恶，要是放过他，指不定以后还要暗中找我的麻烦。这小子真不简单，难道还不打算放弃吗？不能硬打，那就让赵泽自己送过来给我打。只要我用敛息诀伪装出强行提升不可久持的假象，再稍稍逆转气血，咳点血，赵泽必然按捺不住。
雷会长，我这样算赢了吗？苏雨，怎么回事？这怎么会？刚才苏雨体内那股汪洋般浩瀚的气血去哪儿了？怎么只能感应到极其微弱，连1点都不到的驳杂气血？胸口处还有几条细微经脉，已经出现了闭塞和撕裂。难道他是使用了什么强行提升的自毁之法，生生把自己给抽干了？为了赢下比赛，不惜毁掉武道根基，玉石俱焚吗？你赢了。第1场，苏雨胜。我不服！我居然被一个靠禁术狐假虎威的穷鬼砸死，吓得失禁，这种屈辱我绝不接受。雷会长，你凭什么判我输？我刚才根本没输，我还能打。苏雨不过是个借助外力的废物。放肆！擂台规矩，裁判出手即为胜负已分。怎么，赵家的小子，你在质疑我的判断？雷会长息怒。雷会长，犬子年幼无知，冲撞了您，我代他向您赔罪。不过，雷会长，这场比赛的判决恐怕难以服众吧？大家有目共睹，这个叫苏雨的考生，刚才显然使用了违禁邪门秘术，才强行爆发出100点气血。现在秘术反噬，他已经虚弱成连0.8气血都不如的废人。我儿子刚才虽被邪气震慑片刻，但并未受到任何实质性伤害，不算。这场比赛绝对不算！我要求立刻重新恢复比赛，让2个考生堂堂正正决出胜负。这刚才要不是雷破天出手，赵泽怕是已被撞成肉泥了吧？就是，还用再比吗？你放屁！赵天雄，你还要不要脸？偏袒！你瞎了还是心被狗吃了？就算是用了什么禁术，也不在规则限制的外力范围。你看看他现在虚弱成什么样子了！刚才如果不是雷会长出手，你儿子早废了。苏雨现在这样子，经脉都废了，还想趁人之危不成？林小小，这是擂台，是武考，不是你过家家的地方。你给我滚下去！今天有我在，谁也别想动他一根头发。你是不是傻呀？为了一个名额，把自己搞成这样，值得吗？我的大小姐，你就不能挑个合适的时候出现吗？林同学，让开吧，他要比，那就比。你疯了！你都这样了，还打什么打？快给我下去！雷会长，如果我同意继续，这场比赛是不是就依然作数？你确定，小子？你现在的状态，老夫看得很清楚，气血枯竭，经脉受损，你连普通人都不如。继续比赛，你连认输的机会都未必有，会被当场打死。你真的要放弃现在的胜利吗？雷会长，我只是想确认一下规则，如果在接下来的比赛里，我不小心伤了对手，不算犯法吧？这小子疯了吧？一个连站都站不稳的废人，居然还问这个？不犯法，5颗实战，擂台之上，生死勿论。只要对方没有大喊认输或者倒地不起，任何一方将其击杀都不承担律法责任。但前提是你有那个本事。就凭你现在这副鬼样子，苏雨，你是不是被反噬的脑子进水了？这种哪怕同归于尽也要咬下敌人一块肉的疯狗性格，断不可留。如果今天让他活下来，绝对是隐患。苏雨，你要是真有本事，在堂堂正正的对决中瞎了我儿子，我赵天雄发誓，赵家绝不追究。但如果你被我儿子打死了，那也是你咎由自取，怨不得别人。至于吗，苏雨？你到底在图什么？拿命去拼一个虚名，拼一口气？你这副样子，他一巴掌就能拍死你！相信我，小小。难道他……不会吧？雷会长，我同意再战。赵泽，你是否同意？我同意，我当然同意。我会怕他一个气血枯萎的废物？我今天就要当着全城人的面，让他下不了台。既然双方均无异议，清场，无关人员退下擂台。苏雨，明年的今天就是你的忌日。再战，开始！
给我洗！我看你还能躲到什么时候？别打了，苏雨，求求你别打了！哈哈哈哈哈！好，打得好，泽儿，别急着弄死他，慢慢玩。真正的对手是高台上那个气血破10万、精神力死死锁定擂台的大宗师，必须创造一个连大宗师都认为比赛已经结束的瞬间。破绽，结束了。这一掌瞄准的是肩膀，不是要害。肩膀粉碎，失去还手之力，不会喜人。看来该下场宣布比赛结果了。苏雨，稳了。不对劲，这还是血肉之躯吗？怎么感觉像打在金刚上一样硬？我的手……啊！很好，大宗师迟疑了，就是现在！这一击我必须确保无误，全力以赴！练习诀收！什么？1000点？武师境？一个武科生，怎么可能？竟然把1000点气血完美伪装成0.8，连我的精神力探查都被彻底骗过。这，快住手！你是装的，哼，你知道的太晚了。我说过，遗言交代完了，就可以上路了。苏雨，100万！我为了100万，逼走了一个18岁的武师！哈哈哈哈哈！泽儿，小畜生，我要把你碎尸万段！雷会长，实战考核，第1场，苏雨胜。武师，我的老天爷啊！他是武师，18岁的武师，这他妈还是人吗？疯了！这个世界绝对疯了！大夏国建国300年，在武考前突破武师境界的，历史上只出现过3次。那3人后来全部成为镇压一个时代的绝顶武神。现在第4个出现了。18岁的武师嘛，你很好。雷会长过奖。好个屁！哼，赵天雄，我刚才说的话，你当耳旁风吗？擂台上生死勿论，规则如此，技不如人，有什么好说？你忘了自己不久前在擂台上自信的起誓了吗？我不敢。苏雨，你个大骗子！我没骗你，只是没说罢了。你还敢顶嘴？这段时间亏我这么关心你，你是不是一直在看我笑话？你别得意的太早，等到了京都武大，我一定会加倍修炼，总有一天超过你。好，我等着。行了，下场休息吧，比赛还要继续。第3场，苏雨对阵王强。我认输，我弃权。接下来几场，凡是匹配到苏雨的考生，直接在台下举手投降，直到最后一场决赛。苏雨对阵林潇潇。我打不过他，认输。苏雨、林小小上台。江城武道协会今日见证，苏雨、林小小
你们2人以实战考核第1、第2的成绩，正式获得大夏京都第1武道的资格。3年了，我从一个连合成肉都吃不起的底层孤儿，到今天站在这座城市的巅峰，终于拿到了这张通往更高世界的门票。江城武科高考圆满结束，属于我的新征程开始了。火灾，能源管道泄漏突发心梗，骗鬼呢？赵天雄可是武者，普通火灾怎么可能烧得死他？李建国也练过武，怎么可能突发心梗？灭口，这是极其干净利落的灭口，谁干的？有这样的能力，必然势力庞大，不会是林潇潇吧？要真是他，这份人情欠的有点大了。上车，一起去京都。这种恐怖的气血力量，绝对在宗师境以上。林叔，开车吧，去高铁站。好的，大小姐。看你昨天在擂台上连个像样的武技都没有，全靠气血蛮力，到了京都武大要吃亏的。这本破书，本小姐看着还凑合，给你了，拿去练练手吧。玄阶下品，碎岩掌，这是赵家的家传武学，果然是他干的。谢谢。切，跟姐还客气啥？以后在学校里，你只要乖乖听姐的话就行了。周围气血波动，此起彼伏，在江城难得一见的正式武者，在这里如大白菜随处见，甚至还有宗师境的强悍气息。京都的水确实深，人太多了，京都火车站跟迷宫一样，万一走丢了，我上哪儿捞你去？牵紧了，别乱跑。这人却让我浑身筋肌肉本能的紧绷，这是极致危险的感觉。哪怕是大宗师雷破天，也没给我这种感觉。爸，您怎么亲自来接我啦？林小小的父亲据说是京都顶级世家的掌舵人，能让大宗师看起来如一滴水的存在，至少是武皇，甚至是武尊。我家宝贝闺女以江城第2的成绩考入京都武大，当爹的能不亲自来接吗？林叔叔好。苏雨，我听小小提起过你，天赋很不错。那些家伙的情报真是越来越不靠谱了。3天时间，气血从0.8飙升到1000，扯淡！哪怕是吞了9阶神兽内丹，也绝不可能。况且强行提升难免气血虚浮，可这小子气血稳固的像打磨了几千年的万载磐石。藏拙，这小子绝对是从小就开始修炼，一直隐忍不发，把所有人都当猴耍了。这份心性，这份隐忍，再加上这稳固到令人发指的根基，妖孽，绝世妖孽！京都那些所谓的世家天骄，在他面前连提鞋都不配。上车吧，先去家里吃顿便饭，明天再去学校报到。不用了，林叔叔，我直接去学校附近找个酒店住下就行，就不打扰你们一家团聚了。不行，你……哎，小小，年轻人有自己的主见是好事。既然如此，咱们就不强求了。苏雨啊，老是这样，倔驴。京都这地方水很深，风也很大，天才在这里是最不值钱的东西。你天赋极高，根基也极其牢固，林叔叔很看好你。苏雨啊，我家小小在京都名气可不小，那些世家门阀里的公子哥为了追他，能把京都武大门槛踏破。那些小子从小泡在药罐子里长大，修炼的都是地阶甚至天阶功法。你以后在学校里免不了要跟他们打交道，压力不会小。这算是一个父亲对女儿身边男生的敲打吗？多谢林叔叔提醒，该面对的总要面对，武道必争。好一个武道必争，小子，我越来越喜欢你了。在京都武大好好练，如果缺什么直接找小小，我们林家别的没有，就是资源多，别觉得欠人情。武道一途能走到最后，靠的是实力。你强大了，对小小对大夏国都是好事。知道了，谢谢林叔叔。行了，小小，你送苏雨去酒店吧，安顿好了早点回家，你妈还在家等你呢。好，知道了。门口站岗的保安，居然都是气血破百的正式武者。这套房子是我爸以前买的，一直空着，以后你可以一直住在这儿。一直住这儿？可我……打住！密码是你的生日，里面有1个亿，随便刷。这钱我不能要。你给我收回去，这可不是白给你的，是本小姐对你的风险投资。连我爸都说你潜力高，你现在可是我罩着的人，要是到了学校里买不起丹药，我不要面子的。所以拿去用，努力修炼。等你出息了，本小姐有麻烦，你得负责给我摆平。好，我保证，这笔投资绝对是你这辈子做过最赚的一笔。当然，除了有一条外，这些钱随便你怎么花。什么？不许拿着本小姐的钱去京都酒吧会所之类的地方鬼混。要是我知道你拿我的钱去找些不三不四的女人，小心我咬死你。我走了，你好好歇着吧。
1个亿，如果直接氪金，按系统比例可兑换1亿年修为。不行，这里是京都林家的地盘，林震天这种级别的巨头给女儿的黑卡怎么可能没有最顶级的资金监控？系统扣款直接抹除银行账户数字，没有任何转账记录，没有收款方。这么大笔钱如果凭空消失，再加上我实力的突然暴涨，傻子都能看出问题来。匹夫无罪，怀璧其罪。系统的秘密是我最大的底牌，也是最大的催命符。即便这1亿全氪下去，我也不能举世无敌。但逆天提升的力量必然会引起大势力的注意，到时候只怕要被拿去切片研究。稳妥起见，还是从长计议的好。京都武大，我来了。这就是未名湖吗？大夏历240年，精武第3任校长于灾变裂缝核心死战7天7夜，斩杀上万高阶异兽力竭，未足9阶兽亡。校长点燃全身细血，祭献生命，以枪震风，枪身暗红，乃校长干涸之心血，永不褪色，名曰镇魂。让我来感知一下这把60年前的绝世凶兵。太强了，仅仅是残留的威压，我就无法承载。当年的第3任校长到底是什么境界的怪物？不知不觉四周聚集了这么多人。这就是我们精武的精神图腾，也是新生入校后必须参观的一站。这把枪里蕴含第3任校长最纯粹霸道的枪意，武道一途，功法剑技皆可学，唯独意义最难领悟。导师，以前从没听过你说的这种意境，领悟了又如何？你们中要有人能从这残枪中领悟到哪怕一丝皮毛，同阶之内杀伐无敌，甚至可以越级强杀。不过嘛，这股枪意太霸道，没有经历过真正的尸山血海，没有那种向死而生的绝对意志，根本不可能与其产生共鸣。上一位从这里领悟出一丝枪意的，还是10年前镇守北境深渊的无敌战神。所以放平心态，能有所感触最好，一无所获也是常态。都看清楚了吗？好了，各自找位置坐下吧。果然，这种拼悟性、拼机缘、拼虚无缥缈天赋的东西，从来都不适合我。我只是个底层爬上来的普通人，没有那种与生俱来的绝顶悟性。还好，我不需要拼天赋，我能氪金。系统目标：湖心镇魂枪残留枪意1000元，充值成功，兑换修为1000年，检测到高阶武道意志残留，正在为您推演感悟镇魂枪意。不够，1000年感悟，1000年枯坐。竟然只能勉强摸到门槛，那就用钱硬生生把它砸开。系统，再充1000，充值成功，兑换修为1000年，正在为您继续推演镇魂枪意。发生了什么？共鸣，镇魂枪竟然共鸣了！是谁？到底是哪个妖孽，竟然真的领悟了镇魂枪意？镇魂枪鸣，60年了，终于又有人拔出了那老家伙的意志。查，立刻去查，是哪个院系的天才？我的身体在和那残枪共鸣。2000块钱，2000年修为，换来一丝杀伐无敌的枪意，这钱花的真值。缩地成寸，虚空挪移，这3人是谁？感受不到气血波动，像3个深不见底的黑洞，比林震天弱一些，但绝对是武王甚至武皇级别。1000点气血，50境，那就不可能是新生。历届新生顶天了武者境，气血500-600撑死，1000气血的武师绝对不可能，那就是大2学生。大2才1000点气血，有点垃圾啊！精武大2稍微有点天赋的，哪个不是3-4千起步？这个小子怕不是个混日子的废柴。要真是他做的，气血垃圾一点算什么？这可是镇魂枪意，60年了，只要有这股枪意在，哪怕是个气血只有10点的废物，也能用资源堆成绝顶高手。这枪意足以弥补所有缺陷，杀伐第一，同阶无敌。小子，老夫楚狂，精武兵器学院长枪系主任，来我枪系，只要你点头，老夫做主，直接给你精武最高级别特等资源待遇，高阶合金长随便挑，天阶章法，老夫亲自手把手教你。你领悟了镇魂枪意，这世上再也没有比我们枪系更匹配你的地方了。我放你娘的狗臭屁！除老鬼，你要不要脸？
什么叫枪艺就匹配你们枪系了？小兄弟，别听这老不死忽悠，我是刀系主任雷绝，武道一途，殊途同归，枪艺照样融入刀法。来我刀系，资源比枪系多1倍。他给你添阶枪法，老夫给你申请进入精武秘境的资格。雷绝，你他妈找死是不是？这小子领悟的是枪艺，你让他去练刀，简直暴殄天物！老子今天非劈了你不可！来呀，怕你不成？两位都消消气。小帅哥，我是实战学院拳系导师柳如烟。真正武者，身体才是最强兵器。来我拳系，姐姐亲自指导你。资源嘛，他们能给的姐姐一样不少，而且我们拳系的女孩子可是全精武最多的哦。这还是平时高高在上、神龙见首不见尾的系主任吗？我看们现在倒是像菜市场抢白菜的大妈。好徒儿，来我这里，我保证你以后吃香的喝辣的。胡说八道，老夫才是你的最佳人选，别听他们的，老夫才是最强的。这就是大夏国最高武道学府的高层，怎么感觉像个传销窝点儿？那个3位老师，小子，你选谁？小兄弟，别怕，选我。小帅哥，姐姐可是很看好你的。一把能承载高阶气血的合金武器，动辄几百万上千万，跟异兽厮杀一旦卷刃碎裂，就是在疯狂烧钱。有这钱全部砸系统里，把肉身刻成金刚不坏，它不香吗？可他们给的条件确实太丰厚，而且我刚领悟了镇魂枪艺，不练枪似乎有点暴殄天物。这小子领悟枪艺，这样下去，老子根本没竞争力，必须搅局。等等，你们2个老土匪，别在这儿连哄带骗。精武有规矩，哪怕领悟了枪艺，转系这种大事，总得先问问现在的系主任同不同意吧？既然这小子是大2学生，才1000点气血，以前在系里肯定无人问津。万一本来就是我刀系的学生呢？如果是我锅里的肉，今天哪怕把魏白狐掀了，也不能让他们挖走。小子，别怕他们，告诉雷老哥，你现在到底是哪个系的？那个，我没分系呢，我胡说八道。金虎大一下半学期就强制分系了，你一个大2学生怎么可能？我啥时候说我是大2学生了？我是今年的特招新生，刚到学校，连名都还没报呢。没报到，也就是说你不是大2的。我是今年的新生，明天才正式报到。新生，1000点血液，5师境的新生。是江城、苏雨，特招新生。老雷、老柳，今天谁也别拦老子！这小子我枪系要定了，谁敢跟我抢，老子今天就跟他玩命！玩命！楚老鬼，你以为老子怕你？一个18岁的武师，一个领悟了镇魂枪艺的绝世妖孽，放在大夏国任何一个地方，都足以让所有世家门府抢破头。你一句话就想独吞，做你的春秋大梦！今天，要么你把我砍死在这未名湖畔，要么这小子我刀系带走。好，既然你找喜，老子今天就成全你。哎呦，两位哥哥怎么还动起真愤的了？不过呢，雷爵说的对，这种级别的妖孽可不是你楚狂一个人能吞得下的。这小帅哥，我全系也要争一争。看来我低估了自己现在的价值。既然我这么抢手，就该有相应的待遇。3位老师，要不先别打了？你考虑好了？来我枪系，老夫刚才说的话全部兑现。只要你点头，枪系宝库向你无条件开放，所有 SS 级合金长枪随便挑，每年修炼资源给你特等份额，导师1对1辅导。老夫亲自带你下地宫，去荒野，保证让你4年内突破宗师。他喵的，这哪里是招学生，分明是招祖宗！楚老鬼，少拿虚头巴脑的东西忽悠人。小兄弟，合金长枪算什么？你来我刀系，不仅给你同等资源，还把刀系唯一的天渊秘境永久通行证给你，那里面可是有上古武道遗迹的。而且老夫私人再赞助你1000万龙币启动资金。1000万？雷爵，你也太抠门了吧！小帅哥，他们兵器学院就是个无底洞，兵器损坏了要修要换，那都是天文数字。你来姐姐的拳系，不需要买兵器，最省钱。而且姐姐每个月私人补贴你500万现金。楚主任，你给的条件确实很诱人，但我有一个问题，长枪损坏了，包赔吗？包赔？一个绝世妖孽，不关心功法多强，导师多牛，只关心兵器坏了谁赔钱？包，只要是你用坏的，不管多少把，
系里全额报销，绝对不让你掏1分钱。3位老师，你们刚才说的那些特等资源、秘境名额，还有各种修炼材料，如果我不用的话，都能折现吗？小子，你很缺钱吗？缺，非常缺。我不需要什么天才地宝，也不需要高阶丹药，只需要钱。如果那些资源不能折现，那我就只能选全系了。毕竟刘老师每个月给500万现金。楚老鬼，听见人家小帅哥是个实在人，你们那些画大饼的资源人家不稀罕。小帅哥，来姐姐这儿，500万只是底薪，以后每个月看你表现再给你加奖金。放屁！谁说不能折现的？折！你要多少钱？老夫给你申请多少钱？特等资源价值少说每年几个亿，老夫全给你换成龙币，打到你卡里。我也折，小兄弟，我刀系资源比他多，我每年给你折10个亿。成了，只要能折现，以后氪金之路就彻底畅通无阻了。好，既然楚主任答应了包赔兵器，又能折现，那我就选……胡闹！副校长，那人的样貌，难道是精武副校长？没错，我在电视上见过，他可是大夏国的擎天巨柱，5皇级绝世强者聂长空。天哪，这等神龙见首不见尾的大人物，竟然被惊动了！感觉整个天地仿佛都在以他为中心旋转，言出法随，踏空而行。这就是5皇境强者吗？堂堂精武系主任，为了一个新生在未眠湖畔大打出手，连资源折现这种混账话都说得出来。你们把精武的规矩当什么了？把大夏国拨给武大的教育经费当成你们抢人的筹码吗？他的目光简直像一轮烈日，只是一眼就仿佛把我的一切都看透了，比林震天给我的感觉还要强烈几分。好扎实的根基，1000点气血凝练如钢，厚重如山，没有任何虚浮迹象。一个18岁的孩子居然能把50境的根基打磨到完美无瑕的地步，还领悟了镇魂枪意。哼，楚狂眼里只有天赋，却忽略了这小子近乎变态的隐忍和信心。你叫苏雨？是。你很缺钱？是。对我来说，钱更有用。哈哈哈哈哈哈！好，既然你这么喜欢钱，那老夫就给你一个赚钱的机会。什么？所有人都听好了，特招新生苏雨，天赋异禀，领悟镇魂枪意。校委会决定授予苏雨精武特级新生序列。什么？特级新生？不会吧？这怎么可能？我没听错吧？是特级新生。据说精武建校100年，这个头衔只授予过一个人，就是现在镇守北境深渊的那位无敌战神。入学后，苏雨将不归属任何单一院系，但可以自由出入兵器学院、实战学院以及辅助学院所有课堂和宝库，所有导师不得干涉其修炼方向。苏雨，楚狂他们许诺的资源折现，撑死也就10几个亿，对普通学生是天文数字，但在老夫看来，根本配不上你的天赋。作为特级新生，你将拥有无限接取精武最高级别悬赏任务的特权，甚至连军方和武道联盟的内部高额悬赏都有资格接。副校长，这也太离谱了吧！我还没说完呢。击杀高阶异兽，探索未开发地窟，劫杀堕落武者，获取稀有材料，所有战利品精武一律现金溢价回收。只要你有本事，精武任务大厅里有几百上千亿的现金悬赏池等着你去掏空，上不封顶。想要钱就自己去荒野里用拳头和枪拼出来，你敢吗？几百亿，哪怕只赚1/10，也足够我氪到5王甚至5皇境界了。敢，有什么不敢？好，明天上午9点来校长办公室找我，老夫亲自给你办理特级新生手续。不归属单一院校又怎样？只要这小子天天泡在老子学院上课修炼，跟自家学生有什么区别？小子，校长说的对，悬赏确实赚钱，但那都是拿命去填的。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这里有5000万，算我私人自主你的见面礼。明天办完手续，第一站先来我们学院，老子的私人兵器库对你敞开。只要你天天来听课，以后赚悬赏的装备，老哥全给你包了。怎么样，楚院长？我懂。滚犊子！5000万打发叫花子呢。苏雨，来我们学院不仅顶配重力室，气血池全天候免费开放，老夫做主，只要你来上课，每个月额外给你拨1个亿的实战津贴，真金白银，绝不拖欠。小家伙，打打杀杀多容易受伤呀！来我们学院，姐姐亲自教你。这戒指里是一批高阶气血药剂，市面上拿钱都买不到，你尽管拿去用，
用不完的随你怎么拿去黑市上卖钱，姐姐全当没看见哦。三位主任太客气了，其实我这人最勤奋了，求知若渴。学院的课我一定天天去上，绝不偏科。好家伙，不仅天赋妖孽，这只认钱不认人的脸皮也厚得惊人。几百亿的悬赏池，特级新生的无限特权，兜里刚白嫖来的天价见面礼，还有那张1个1亿的黑卡。京都这个地方果然没来错。明天正式报道，我的氪金武道之路将在这里彻底拉开帷幕。主任，扛不住了，访问量1分钟内突破30万，全校师生都在疯狂刷新同一个帖子，备用服务器也倒机了。立刻启动应急预案。是。疯了！校委会绝对是疯了！特级新生，我来精武4年，听都没听过。楼上的孤陋寡闻，精武建校100年，这头衔只出现过一次，就是镇守北境深渊的那位无敌战神——精武正校长。说到无敌战神，咱们学生会副主席、风云榜第3的陆天纵陆少，可是从小听着那位镇守北疆的战神传说长大的。校长在他心中就是神明，要是他知道这个消息，那可有热闹看喽。特级新生苏雨，战神校长的头衔，神明的桂冠，也是一个毛都没长齐的新生能染指的。明天新生报到，我倒要在未名湖畔的升喜泪上亲自掂量掂量这位特级新生的斤两。长空，出什么事了？一手暴动了，还是教廷那帮杂碎又在边境搞小动作了？都不是，我的无敌战神校长镇魂枪响了。你说什么？镇魂枪共鸣了？谁？是楚狂那老小子突破5皇了，还是雷爵那老东西顿悟了？是一个新生，一个刚下火车不久，连报到手续都没办的新生。什么？新生？你他娘的在逗我吗？那半截破枪里的意志有多霸道，老子比谁都清楚。当年老子在未名湖畔枯坐了3年，被那股煞气折磨得死去活来，才勉强领悟了一丝皮毛。你跟我说是一个新生？千真万确，他叫苏雨，今天在未名湖畔不到1个小时就引动了镇魂枪鸣，而且他是1000点契约，货真价实武师，根基之完美，连我都挑不出瑕疵。哈哈哈，好一个18岁的武师！楚狂那几个老小子是不是已经被抢人打得头破血流了？差点打起来。不过这小子根本没选任何学院，他问楚狂的第一句话是：许诺的武道资源能不能折现？哈哈哈哈！这小子是个财迷啊！好，太好了！老子最怕那种假仁假义、清心寡欲的书呆子，有欲望有贪厌，才有在深渊里活下去的动力。听着，既然他想要钱，就给他大夏国最广阔的舞台，彻底放开权限。嘿，这还用你说？放心吧。这小子现在可是大夏国的宝贝疙瘩，他可以流血，可以吃苦，同辈竞争，荒野试炼，只要不出人命，哪怕断3根肋骨也别插手。武大有最好的医疗舱给他兜底，但如果有哪个不要脸的老东西敢以大欺小，长空，你就替老子诛他9族！精武那帮老不死的，居然在这个节骨眼上搞出了一个特级新生，这是在向我们魔武示威吗？这是在告诉全大夏国，他们精武依然是天下第一吗？校长息怒，那个叫苏雨的新生领悟了镇魂枪意，而且是武师境。精武这次确实捡到一个绝世妖孽。哼，妖孽！古往今来，多少所谓绝世妖孽，因为一场惨败就心境崩开，从此泯然众人。今年的全国新生交流赛，还有3个月后荒野试炼，绝不能让这小子把同阶无敌的势养出来，绝不能让所有顶级生源和最高资源再被精武一家通吃。对了，吴道那孩子怎么样了？还在血池泡着。如果把苏雨领悟镇魂枪意，并被封为特级新生的消息告诉他，以吴道那种遇强则强的疯子性格，一定会极其兴奋的。好，通知沈无道，新生交流赛上，我要他当着全大夏国媒体的面，堂堂正正的把那个什么特级新生的骄傲，连同他那股刚长出来的枪意一起打断。
一张是林小小给的黑卡，一张是枪系主任楚狂塞给的不记名白金卡，加起来整整1亿5千万。再加上柳如渊主任给的空间戒指，里面有上百支市面罕见的高阶气血药剂，纯度极高，可以直接吸收提升气血值，也可以换钱氪金系统。如果把钱全部砸进系统里，就是1亿5千万年的修为。可银行卡氪金，在京都这种地方，有致命的暴露风险。一旦引起武皇甚至武尊的怀疑，系统就有可能暴露。现金？我怎么把最原始的方法忘了？把现金取出来，带到没有监控的死角，让系统直接吸收实体钞票，这谁能查得到？尊敬的白金 VIP 客户，您的账户余额为5000万点00元。系统氪金，请选择氪金对象。100万年的修为砸在哪里好呢？功法的话，如果不是地阶以上，好像有点浪费。气血飙升太快，又容易引起注意。镇魂枪意，纯粹的武道意志，不显山不漏水，不测试气血根本查不出来，但爆发出来的杀伤力却恐怖到极点。最关键的是，枪意可以一直领悟，就克它了。系统目标镇魂枪意。没想到枪意进阶这么难，100万连个水花都没听到，害得我跑了好几趟，前后氪了1000万进去。好在终于成了，由纯粹的无形枪意具象化出来的实体长枪。啊，化形为实，也不知道我这枪意具体是个什么水平。虽然感觉很强就是了，感觉就算面对枪系主任楚狂，我现在都有底气递出一枪。算了，改天找林小小问问好了。先睡觉吧。虽然距离化形为实的境界还远，但老夫这手入微级别的枪意算是彻底大成了。镇魂枪意确实霸道绝伦，但苏雨才18岁，昨天刚刚顿悟，哪怕天赋再妖孽，想来现在的程度，也就是狂暴外放，而且难以收束。明天这小子来办特级新生手续，老夫非得给他露一手入微级别的枪意不可。只要把他镇住，这妖孽还不得乖乖跑来枪系喊师傅？哈哈。早啊！早什么早？快来帮忙！这是什么？给你的开学礼物。这把枪叫渊龙，枪杆用8阶异兽深海渊龙的脊骨混合天外云铁打造，枪尖掺杂了足3两星辰精金，这是货真价实的武皇级兵器，就算你以后突破到武王、武皇境界也够用了。居然是武皇级兵器，价值根本无法用金钱衡量，有价无市的绝世珍宝。林小小就这么轻描淡写的送到我面前了，这太贵重了。1个亿的黑卡我收了，但这把枪我可不能拿。你现在可是精武的特级新生，无数双眼睛盯着你，连把像样的武器都没有，难道空着手去跟那些世家妖孽打擂台吗？赶紧拿着。对了，你昨天刚领悟枪意，掌控的怎么样了？枪意这东西极难控制，刚领悟时很容易伤到自己，要不要本小姐教你几招基础的收束法门？掌控的还行吧。这是化形？化形？那是什么境界？你不知道？你连化形都不知道就把它给弄出来了。武道意志入门极难，第一重叫若微，意志100%收束不懈分毫；第二重叫无形，意志脱离实体，心念移动虚空达人；而第3重才是你刚才弄出来的化形，意志干涉现实，由虚化实。那可是只有极少数顶级武者经历尸山血海沉淀几百年后才有可能触摸到的无上境界。我爷爷120岁才勉强摸到化形的门槛，没记错的话，你昨天下午才领悟镇魂枪意，满打满算还不到24个小时，就直接跳过入微，跳过无形，整出个化形。应该是吧。你小子还是人吗？这对吗？这合理吗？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原来如此，1000万年的氪金推演，
直接跨越如为和无形，达到第3重境界。1000万块钱换来顶级武者几百年才能领悟的境界，这波血赚。这个嘛，也就是顿悟了一下下。啊，盾！我盾你个大头鬼啊！行了，虽然你领悟了化形，但纯粹的意志消耗极大，而且无法承载你体内那1000点的武士气血。这把渊龙枪你还是得拿着，实体兵器加上化形枪翼，双重叠加才能爆发出最强杀伤力。拿着，不准拒绝。谢谢。别急着谢，我今天这么早来找你，除了送枪，可还有个正事要告诉你。你昨天被封为特级新生的事，已经在精武内网论坛彻底炸锅了。木秀于林，风必摧之。精武那些妖孽一个个眼高于顶，绝不可能眼睁睁看着一个新生骑在他们头上。你是说，有人盯上我了？不然呢？我本来急得一晚上没睡好，想着怎么动用邻家关系把这2件事压下去。毕竟你才刚来，面对3000点甚至8000点的老生，气血差距太大了。不过现在嘛……现在怎么了？没怎么，我只是突然觉得他们估计惨了。走吧，特级新生，我们去报道，去给精武的学长们上课。苏雨，你跟我透个底呗，那个化形枪翼你到底是怎么领悟的？我爸说过，武道意志玄之又玄，哪怕悟性惊人的绝世天才，想入门也得在生死边缘徘徊无数次，枯坐数年才能勉强摸到入微门槛。至于化形，整个大夏国能在30岁前领悟的人，一只手都数得下来。你才18岁，昨天下午刚顿悟雏形，今天早上就直接化形了。你老实告诉我，是不是有什么特殊技巧？有没有口诀或者呼吸法什么的？这技巧、口诀、呼吸法，难道要告诉你，所谓的技巧就是半夜3更拎着超大号旅行箱跑到自助银行；所谓口诀就是听着提款机吐钞票的声音；所谓呼吸法就是把1000万现金堆在地毯上，眼睁睁看着他们凭空蒸发吗？苏雨，能不能教教我？虽然我练拳不练枪，但武道意志殊途同归嘛。我要是也能领悟个拳意什么的，以后在精武看谁还敢惹我们。没有技巧，也没有口诀，就是水到渠成。昨天看着胡心残枪发了会儿神，晚上睡觉做了个很长的梦，梦里一直在挥枪，醒来之后感觉到了，就领悟了。做个梦就领悟了？是啊，天赋这种东西本来就是没法教的，你能一眼看穿的本质，别人可能穷极一生都摸不到门槛。这大小姐居然还真的信了我的鬼话，该说越是背景大的人就越信邪乎的吗？算了，虽然我做梦梦不到绝世枪法，但我可是学会了一门天阶武学。武学品阶，黄玄、地天4阶，在江城，玄阶敛息诀试学都要80万，天阶得是何等层次？快看，是林小小，他旁边那个背黑布长条的男生是谁？你瞎呀！昨天内网论坛都炸锅了，他就是苏雨，被聂副校长亲自下令封为特级新生的苏雨。看起来普普通通啊，连气血波动都没多少，凭什么和战神校长齐名？镇魂枪意何等霸道，一个18岁新生能领悟，8成是用了什么见不得光的手段。苏雨，这帮人都在等着看你的笑话，如果在报道第1天被他们压住气势，以后在精武只怕会有更多人找你麻烦。想给我立规矩吗？那也得有那个实力才行。哼，先去报道，我倒要看看他们能把我怎样。各位学弟学妹，放平心态，导师选你们，你们也选导师。没被顶级导师看上，分外正常。武道一途，适合自己的才是最好的。好小子，果然还是选了枪。昨天那一指枪意确实惊艳，但只是刚顿悟的一丝皮毛。今天老夫就让你开开眼界，知道什么是真正的枪道巅峰。我长枪系不收废物，想要入我门下，先看清楚何为枪。入威，楚主任竟然当众演示入威境的枪意，力量100%收束，不浪费1分1毫。力量收束的太刻意了，枪意依然停留在兵器表面，根本无法离体伤人，更别提由虚化实了。感觉一般啊，算了，还是不要打击人家了，装装样子捧个场好了，终究是老师。哇，楚老师好强，楚老师厉害！我真的快不行了，这个楚主任真的逗死了。如果他知道你已经越过入微和无形，直接进入了化形的境界，该会是什么表情？低调点儿，混口饭吃不容易。让开！该死的小子，老子苦苦追求了小2年，连手都没碰过，
居然敢跟他这么亲近！苏雨，拿开你的脏手！什么玩意儿？我手在裤兜里啊！拿开谁的手？这孙子有病吧？臭小子，你听不见老子说话是不是？找茬是吧？既然你非说我上了手，我要不把这罪名坐实，岂不是对不起你？配合一下。苏雨，你也太大胆了吧！这可是草场，周围有几千个新生，还有那么多导师和老生看着。不过姐喜欢。这特级新生不仅天赋妖孽，胆子也包了天，当着一个3000气血老生的面，直接把人家苦苦追求的女神揽进怀里，这是把人家的脸按在地上疯狂摩擦。苏雨，我要和你决斗，我赢了，你以后见到小小必须有多远滚多远。苏雨，敢不敢打一场？太不要脸了吧！大二宗师挑战大一新生，3000点气血对1000点气血，怎么打？这陈峰欺人太甚！打架这种事，既费体力又费精神，赢了也没钱拿。我吃饱了撑的去跟一个争风吃醋的20组拼命，哼！我才不跟你！好小子，有种！苏雨，别怂！你领悟了镇魂枪意，同级无敌，越阶而战算个屁！枪修讲究的就是一往无前，哪怕是刚入门的枪意，他也不一定是你的对手。干他！老夫看好你，你可以放手一战。正愁没机会看看这小子的身手，今天正好有个不开眼的陈峰跳出来当磨刀石，我可得好好欣赏下。不打，拒绝了。特级新生竟然避战了，意料之中吧？毕竟相差2000点气血，上去也是挨揍。可是楚主任都发话了，这退缩的也太快了吧？你怕了？特级新生就这点胆量，连我的决斗都不敢接，你有什么资格站在小小身边？不是怕，是太亏了。你赢了让我离林小小远点，那我赢了呢？打赢你连1毛钱好处都没有，还得白白浪费时间。这特级新生的脑回路到底怎么长的？别人决斗为尊严，为女神，为名气，他决斗先算算有没有好处。这小子掉钱眼里了吧？好，你要赌注是吧？这是我家传的绝学，只要你敢接下决斗，并且赢了我，这门绝学我直接免费送给你。陈峰，你疯了！那可是你们陈家的立足之本。立足之本这么厉害吗？那当然了，那可是天阶上品绝学，而且是很稀有的精神力类武学。大夏国武学大多是修炼肉身和气血，精神力类百中无一，可杀人于无形，甚至能直接攻击对手灵魂。在顶尖武学库里，这绝对是无价之宝。精神力的法门，我现在最缺的就是这个。1000万年化形枪意纯粹靠系统硬堆出去，威力虽恐怖，但我根本不懂精神力运用。如果用系统砸个几百万年，推演一门天阶上品精神力武学，配合化形枪意，战斗力绝对迎来质的飞升。这可是你说的天阶上品精神力武学，我赢了，它归我。对，我陈峰说话算话，但你要是输了，以后见到我就自己滚远点，不准再靠近小小半步。哼。这是渊龙，林震天那老家伙竟然把这把枪送给这小子了，这下有好戏看了。废话少说，去哪儿打？哼，算你还有点骨气。魏明湖畔决斗擂台，走。陈峰这小子虽是个争风吃醋的蠢货，但底子却是厚得离谱。陈家在京都也算一流，他修炼的是地阶极品幻明诀，气血自带精神腐蚀的特殊力量，而且还掌握了陈家镇族之宝天阶上品精神力武学无相截刃，哪怕只掌握皮毛也无比的可怕。而苏雨光吸血值就差了2000，即便有入门级枪意，加上5皇级渊龙枪，对上普通武者还好，对上精神力毫无胜算。除非苏雨能掌握入危级枪意，但这怎么可能呢？老夫练了一辈子枪，才勉强掌握。他要是1天就入危，老夫当场把这擂台吃下去。这楚主任干嘛呢？怎么还不开始？这裁判到底靠不靠谱？苏雨目前实力肯定打不过，但他可是精武的宝贝疙瘩，等会儿真要遇到危险，我就果断出手，弄个平局或判陈峰违规，顺便卖苏雨一个天大的人情。这小子一感动，还不乖乖来枪械报道，完美！入门枪意就能跃一个小境界，入位几乎能跃一个大境界，更别说无形境界以及苏雨掌握的化形，那是质变，是降维打击。别说陈峰区3000气血，哪怕2万气血值的宗师来了，面对化形枪意，怕是也走不过一招。决斗开始！苏雨，我会让你知道，特级新生这个头衔你根本配不上。无相截刃！
精神力攻击！陈峰竟然一上来就用绝招，这根本躲不开，苏毅完了！糟了！1000万年的系统推演，早就让我的身体形成了超越人类极限的战斗本能。在我眼中，空气流动的轨迹，精神力破空中的细小波纹，简直清晰的如同掌上观纹，破绽百出。什么？反噬，该死！这不可能！他的动作怎么这么快？简直超越了武师竟能理解的极限！发生了什么？仅仅一招，1000气血把3000气血的武士中期给秒了！陈峰用的可是天阶极品的无相截刃，无视物理防御的，怎么可能被一枪捅碎？这不可能！这怎么可能？你们看清了吗？他甚至没用气血护体，连昨天传闻中的枪意都没有外放。这是纯靠肉体力量和战斗直觉，把天阶精神武学给平 A 戳爆了！这得是多么变态的战斗本能啊！怪物，他是怪物！我们之前居然还敢觉得他德不配位。还没结束呢！没结束吗？你再动下试试呢？这他娘是入门枪意！不，他连枪意都没用，纯靠战斗直觉和肉身发力，一枪破开天阶精神力武学。这小子的战斗天赋是不是有点太变态了？没想到苏雨居然连枪意都没用，是该说这小子太强，还是陈峰太弱呢？你输了。不可能！我怎么可能会输？我知道了，是元龙枪。这把武皇级别的绝世神兵是用8阶元龙脊骨打造的，天生自带破魔和镇压精神力的属性。你根本不是靠自己的实力，这不算，你作弊！元龙枪，难怪杀气这么重。如果是武皇级武器还自带破魔效果，那精神力攻击被瞬间粉碎也说得通了。不过决斗也没规定不能用好武器啊。什么玩意儿？我又不是刚刚才把枪拿出来的，早说不能用枪啊！现在来跟我扯这些？放你娘的狗臭屁！你不早说，上台之前你怎么不说不准用高阶武器？刚才你用天阶精神武学进攻一个新生的时候，你怎么不说不公平？现在被一枪秒了，才跳出来喊不准用枪。陈家的小子，你们陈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少废话，输了就是输了，拿出来。楚主任，我……小子，收好，这是你堂堂正正赢来的战利品。多谢楚主任。一枪换一个天阶上品精神类武学，这种比试能不能再多来点？苏雨，你敢不敢像个真正的男人一样？有种你放下那把元龙枪，不用武器，再跟我打一次！你要是真有特级新生的实力，就徒手击败我，你敢吗？不要脸，太不要脸了！人家是个枪修，让人家不用枪跟你打，这跟让剑客扔了剑，让刀客扔了刀有什么区别？陈峰这是被逼急了，连底线都不要了。可以是可以，不过赌注呢？这个傻子居然真的敢答应！只要不用那把该死的武皇级破魔长枪，凭我3000点气血，加上无形无相的精神力攻击，碾死一个1000气血的新生，简直易如反掌。好，你要赌注是吧？我陈峰今天就跟你玩到底。这是我爷爷赐给我的黄级战甲流银玄铠，能够抵御武皇强者的全力一击，价值连城。我要是输了，这件战甲就送给你。啊！真的是黄级战甲？陈家疯了吧？居然把这种保命的地院给一个大二学生？是啊，这东西是用深海流银和8阶异兽的本命鳞片打造的，据说能硬扛武皇强者全力一击而不碎，价值连城，至少几百亿，足够掏空一些二流家族的家底了。不行，老夫绝对不同意。不用武器徒手对战一个3000点气血，掌握天阶精神力武学的宗师，这小子是不是脑子进水了？哪怕强如我楚狂，枪意入眉，没有一杆枪在手，一身战斗力连1/10都发挥不出来。这小子以为自己的枪意已经达到了无形的境界吗？真是太狂了！老夫今天就把话撂这儿了，这场决斗到此为止，谁敢动他一根汗毛，老夫先打断他的腿。副校长，楚狂，
退下。副校长，不能打呀！这小子才1000点气血，没有元龙枪，他会被陈家那小子的精神力给废了的。他可是我们精武的特级新生，是未来的希望啊！年轻人心高气盛是好事，有傲骨有锐气，才配得上武道必争这4个字。但盲目的自大只会让人喜无葬身之地。受点挫折也是好事，在擂台上输了，顶多丢了面子，受点皮肉之苦，总比将来去了深渊，因为自大丢了性命要好。副校长说的对，这小子太狂了，是该让他吃点苦头了。连副校长都不管了，甚至还有意默许我教训苏雨，太好了。苏雨，副校长的话你听见了吗？怎么样？你到底敢不敢？你赢了，这件价值连城的流银玄铠就是你的。我赢了，你以后看见我，看见小小，有多远给我滚多远，永远不准出现在我们面前。战甲就算了，换成1000亿现金吧。1000亿现金，就算是京都一流世家想一口气拿出来，也得伤筋动骨吧。好，反正这小子必输无疑，这钱根本拿不到。既然你找喜，那就开始吧。小小，麻烦你先帮我保管下。天啊，他真的敢啊！疯了，绝对疯了！1000点气血没有武器对战3000点气血精神力宗师，这能打得过吗？打个屁，纯粹找虐。这混小子真是财迷心窍，难道真要为了那1000亿白白挨一顿打才老实吗？我倒要看看这个天赋妖孽的少年，在失去最大依仗之后，到底会露出怎样狼狈的姿态。准备好了吗？没了武器，区1000点气血，拿什么当我的天阶精神力武学？哼，废话真多。气血化形，花里胡哨。没有了元龙枪的破魔属性，你这破武学在我的精神力面前就是一层纸。这尼玛的是枪意！这武学还挺帅啊，直接用气血凝聚武器，感觉威力好像很强啊。帅有什么用？能打得过天阶精神力武学吗？气血差距摆在那里，差了整整2000点呢。我赌苏雨撑不过3秒。化形，这枪意是不是有点过于凝练了？等级是不是有点太高了？距离这小子昨天顿悟枪意雏形满打满算还不到24个小时吧？1天时间直接跳过入微，没过无形，直接化形。老夫练了一辈子枪，难道都练到狗身上去了？这是化形枪意。这小子真是给我的老脸来了好一个巴掌！我刚才还大言不惭，说要让他吃点苦头，受点挫折，说年轻人不能盲目自大，要学会敬畏。哪怕是战神风无极，当年也是30岁才勉强摸到无形门槛。精武这次真是挖到了一个足以镇压一个时代的无敌神明。去洗吧！雕虫小技。什么情况？陈峰怎么突然就不动了？那到底是什么武学？连天阶精神力武学都能瞬间秒杀？不对，那不是武学，那是化形枪意。18岁的化形枪意，这特级新生也太让人绝望了吧！苏雨，你真是太棒了！你输了，1000亿现金，拿来吧。我居然真的输了。我陈家虽然是京都一流世家，但资产都是固定资产，矿脉、产业，能随时抽出1000亿流动金的，只有顶尖财阀。我没有，我暂时拿不出那么多现金。什么？你敢耍我？陈峰这个混蛋，要不是副校长在场，我非要再让他吃点苦头。哼，精武的规矩，武道必争，上了擂台，立了赌注，输了就得认。陈峰，3天时间，凑齐1000亿交给苏雨。如果到时候拿不出来，可别怪我亲自出面讨要。滚！
化形，他用的居然是化形枪意，由虚化实，凭空凝聚，那是连武王甚至武皇强者都未必能领悟的无上境界啊！他才18岁，不到1天，直接跨越入微和无形，硬生生砸出一个化形出来，这还是人吗？1天时间，从枪意雏形直接达到化形境界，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天才可以形容了，是真正的绝世天骄，足以镇压一个时代的妖孽。而且在刚才苏雨出手瞬间，他的气血太纯粹了，纯粹到没有任何属性偏向，没有修炼任何内功。你到现在是不是还没有修炼过任何品阶的内功心法？没有修炼内功，意味着气血质量和运转速度远低于同阶武者，完全凭最原始最粗糙的气血，加上化形枪意，一招秒杀了修炼天阶武学3000点气血的陈峰。这等肉身底蕴和战斗直觉，简直骇人听闻。好啊！哈哈哈，没有修炼内功好啊！这说明你的根基就像一张纯白无瑕的纸，可塑性简直完美。跟我去办理特级新生手续吧，顺便给你开通接取高歌悬赏任务的资格。你不是缺钱吗？精武的悬赏榜上有的是让你赚大钱的机会。好。喏，你的枪。谢谢。谢什么？你今天可是出尽了风头，估计以后在精武再也没人敢来找你的麻烦了。你先跟副校长去办手续吧，我去全系报到了。柳如烟主任刚才已经给我发了好几条信息催我了。好，回头见。小丑竟是我自己，本以为我的入微枪意能把这妖孽忽悠到枪系来，没想到这小子根本就不需要师傅，他自己就是个怪物。慌慌张张，成何体统？爸，救我！爸，救救我！发生什么事了？我在学校跟人决斗，输了。输了就输了，胜败乃兵家常事，回去苦练再赢回来就是。哭哭啼啼像什么样子？可是我把无相劫人的玉简也输了。你说什么？你把我们家的天阶镇族功法输给别人了？真是个不成器的东西！那可是我陈家的立足之本，是老子当年拼了半条命才从深渊秘境里带出来的无价之宝。爸，其实我还欠了他1000亿验金，副校长聂长空让我3天内凑齐，否则他就亲自来要。不仅输了天阶功法，还输了1000亿现金！逆子！你到底惹了什么怪物？是哪个大肆的顶尖天骄，还是哪个武皇世家的妖孽？是一个大一新生，叫苏雨，江城来的，气血值1000点。我真是曹了，怎么生出这个玩意儿的？大二3000气血宗师，居然被大一先生秒了！废物！我也不想的，他领悟了化形枪意啊，我根本挡不住。1000亿怎么办？拿不出来，聂副校长肯定会直接开除我的。什么？18岁的化形枪意？难怪聂长空会亲自出面。这种妖孽，精武高层绝对是当成未来战神在培养。还能怎么办？输了赖账。你是想让我陈家在京城混不下去吗？我去取钱，3天内砸锅卖铁也得把这1000亿凑齐。不仅要凑齐1000亿，我还要再从库房里挑2株3000年份的血灵参一并送过去。爸，你疯了？那可是你冲击武皇的宝药啊！你还要给他送礼？你个逆子，你懂个屁！18岁化形枪意，未来必成武皇，这种注定要屹立在龙国巅峰的存在，岂是你这个废物能招惹的？那2株血灵参就是我们陈家主动结交他的投名状，1000亿现金几乎要抽干陈家所有流动资金，甚至还要变卖好几处重要产业。但只要能借此机会化解这段恩怨，甚至让这位未来的无敌战神对陈家留下一丝好印象，这笔钱花得值。等钱凑齐了，你跟我亲自去精武负荆请罪。要是他不收，我就当场打断你的腿。带上徽章。还有这个最高权限微型战术终端，今后你在精武享有和院系主任同等的藏书秘境进出权限。终端里有学校内部网络、悬赏任务、资源兑换都在里面。太少了
几十万、几百万，撑死1、2千万，对于即将到来的1000亿，这些钱都不算什么。我现在需要的是亿为单位的资金。怎么，觉得任务奖励太低了？确实不高。校长，有没有上亿的任务？呵呵，你小子胃口倒是不小，上亿的任务当然有，但你现在的权限看不见。武道界的悬赏是和实力、危险程度严格挂钩的，上亿的悬赏任务，目标无一例外全是深入深渊秘境猎杀6阶甚至7阶以上的高阶异兽，或者去域外战场斩杀敌对势力的宗师级以上强者。那种级别的任务，哪怕是武王接取，也得组建精锐小队，做好万全准备。你现在才50境，虽然化形枪翼杀伐无双，但在深渊里，高阶异兽可不会站在那里让你捅。想接上亿的任务，等你突破到宗师甚至大宗师再说吧。还好有陈峰的1000亿，等钱到账，足够我猛猛氪金，将实力提升到恐怖的境地。你现在气血纯粹，但没修炼过任何内功心法，攻击手段也只有一门基础拳法和化形枪翼，底子很干净，但太单薄了。等会儿我带你去图书馆挑2门顶级的功法，再回去吧。天阶上品精神武学，无相截刃；天阶上品内功，太虚元血诀；天阶中品枪法，八荒寂灭枪。如果让外界知道一个大一新生手里同时掌握3门天阶功法，绝对会引发一场腥风血雨。万事俱备，只欠东风了。陈家3天时间，1000亿，我等着。确定吗？这小子真的是今年刚入学的大一新生？校长，千真万确，他叫苏雨，来自江城，昨天刚到精武报道，今天就在未名湖畔一招击溃了大二陈峰。陈峰，去年的全国新生交流赛上，就是他凭借一手诡异莫测的天阶精神力武学大放异彩，一路过关斩将下到第2名，连我魔武的几个顶尖天才都在他手里吃了大亏。这个比苏雨多修炼了整整1年的绝世天骄，竟然被一招秒了！化形枪翼，这他妈的可是化形枪翼啊！聂长空那个老王八蛋到底从哪儿挖来这么一个怪物？去，把沈无道给我叫来。校长，找我。看看这个化形枪翼，有点意思，不过也就仅此而已了。你不要太轻敌，那可是化形境界的武道意志，连许多宗师、大宗师都摸不到门槛。陈峰的3000点气血在他面前连一招都撑不住。校长，问题不大。我的天生煞体将全部激活，最多再有半个月。等到了新生交流赛的时候，我的战斗力绝对不弱于宗师。宗师？历届新生交流赛气血值能达到1000点的，在历史上都屈指可数。每届能出一个50境新生，都足以引起全国轰动。沈无道竟要在交流赛前将战力飙升到媲美1万气血的宗师，在1万多气血值面前，哪怕那小子有化形枪翼又如何？以我绝对的力量，一切花里胡哨的技巧都是纸老虎。1万气血，外加我的煞体和魔武的顶级功法，我足以做到全方位碾压。很好，你回去好好修炼，学校资源库对你全面开放，要什么给什么。我的要求只有一个，在交流赛上当着全国媒体的面，给我亲手打断那小子的枪翼，断了他的无敌之姿。哼哼，如您所愿。苏先生，久等了，您卡里的1亿4000万龙币已经全部为您准备妥当。现在急需提升实力，这笔钱刚好用来作为1000亿到来前的氪金消耗。东西呢？全都在这里了，不记名的大额现金。接下来就是氪金时间。第一个，天阶上品内功太虚元血诀。这门内功异常霸道，30年来精武有7个绝顶天才强行修炼，结果5个经脉寸断，2个当场爆体，稍有不慎就会气血逆流，死无葬身之地。霸道、爆体、经脉寸断，那是因为他们太缺时间了。武道意图与天争命，想在短短几年甚至几个月内强行驾驭天阶上品霸道功法，无异于将一条狂暴江河强行塞进一根脆弱水管里。但我不一样，我最不缺的就是经年累月的时间体悟。系统充值1000万。叮，充
充值成功，扣除1000万龙币，也转化为1000万年修为。将1000万年修为全部注入太虚元血诀，太虚元血诀已经推演至圆满，我的气血值也提高到了100万点，来到了50境，是足以镇压一方在域外战场担任军团长的50级强者。这要是让聂校长知道，会不会吓得他心脏骤停？聂校长资助的7阶灵药运血髓，据说里面蕴含着异常庞大且狂暴的能量，普通武士哪怕只是舔一口，都会被撑得七窍流血，干脆也一起用掉好吧。震！103万气血虽然庞大，但太过臃肿，就像一团巨大的棉花，体积大但杀伤力有限。太虚元血诀要做的，就是把这团棉花压缩成一颗密度惊人的钢珠，给我压！太虚元血诀已将我的气血进行了极致的压缩，单从外表和仪器探测来看，我现在就是一个刚踏入大宗师境界10万气血的武者，但实际的战力却已经远远超越。伴随着太虚元血诀圆满，功法自带的2大技能也可以施展。太虚霸体让我的肉身获得近100倍的增幅，防御力超越50级异兽，免疫绝大多数精神类和毒素类的负面攻击。元血不息则是极致的再生能力，哪怕断肢、内脏粉碎，也能瞬间重组修复。天才，绝世天骄，18岁1000点气血，竟然能领悟出由虚化实的化形枪意。放眼我深渊教团渗透人族这100年来，这也是独一份的妖孽。只是可惜，没有成长起来的天骄不能称之为天骄。这种怪物绝对不能让他活着成长到5皇境界，否则未来深渊战场上，我族必将多出一个心腹大患。必须立刻制定刺杀计划。据资料显示，他目前只有50境界1000气血值。虽然领悟了化形枪意，但肉身和气血的底子异常薄弱。派遣1万气血值的宗师去执行刺杀，应该够看了吧？不好说，那可是化形枪意，能一招秒杀3000气血的陈封，说明他的杀伤力已远远超出气血限制。派1万气血的宗师去，依然有被反杀的风险。那10万气血值的大宗师呢？感觉还是有风险。那小子可是顶尖天才，能在18岁领悟化形，谁知道他还有什么隐藏的保命顶牌？为了保险起见，直接出动100万血月值的武灵吧。只有武灵出手，才能形成绝对的境界碾压，确保万无一失。这里是京都，是人族防守最严密的大本营。一旦刺杀开始，不论结果如何，爆发出来的武灵气息绝对逃不过顶级武者的感知。执行任务的武灵必死无疑。就算他有化形枪意，1000血血和10万大宗师间也有天堑般的差距，根本没必要出动武灵。好吧，那就让大宗师中最优秀的刺客去吧。今晚就开始行动，确保万无一失。系统，继续氪金，1000万。丁，充值成功，扣除1000万龙币，已转化为1000万年修为。接下来就是天阶中品枪法八荒寂灭枪。聂校长说，这门枪法没有具体的招式图谱，只有纯粹的毁灭意境，极难参悟。但对我来说，意境是最不需要天赋的东西。只要时间足够长，哪怕是一头猪，也能在无尽的岁月中把意境磨出来。将1000万年修为全部注入八荒寂灭枪，气血10万，战力媲美武灵，加上化形巅峰的毁灭枪意以及寂灭之渊这种绝对杀法，现在的我如果再遇到陈封，哪怕对方有1万个，也会在瞬间被灰风湮灭。不过这还不够，最后就是这个无相劫刃了。武道界精神力武学百中无一，珍贵程度远超同阶内功和技艺。系统继续充值1000万。丁，充值成功，扣除1000万龙币，已转化为1000万年修为。将1000万年修为全部注入无相劫刃。我的精神力天赋竟然比武道气血天赋还要好得多。如果说我的气血天赋是1年0.1的普通水平，那精神力天赋绝对是1000年难遇的绝世妖孽级别。1000万年的修为，居然直接让我的精神力达到了5王级。5级大圆满，5王级精神力，枪意化形巅峰，接近通明，但这些都依托于气血，气血才是武道在这个世界上最根本的基石。既然如此，全部梭哈。在这个危机四伏的世界，把钱留在手里是最愚蠢的做法，只有转化为自身实力，才是最真实的底气。
系统全部兑换成强化属性。有人靠近，怎么进来的？这里是精武附近最高档的公寓区，周围不仅有24小时巡逻的安保人员，更布置了多重高阶防御阵法，能悄无声息潜入这里，甚至逼近我10米范围，绝对不是泛泛之辈。难道是陈家想报复我？杀气收敛到了极致。如果不是我精神力刚提升到武王级别，换做任何一个大宗师，甚至普通武灵，恐怕都无法察觉。看来这是个非常专业的杀手。既然来了，何必躲躲藏藏？被发现了？不可能，老子可是深渊教团在京都的王牌杀手，60万气血值的大宗师，潜行之术一旦施展，连100万气血的武灵都未必能看穿。他看过来了，难道是真的发现我了？妈耶！既然行踪暴露，那就直接动手！好快！徒手接白刃，接的还是我这个60万气血大宗师的全力一击，这是个什么怪物？居然破开了我的太虚霸体！如果不是太虚元血诀推演到大圆满境界，刚才那一刀就算不洗也得残。这个下手非常强，至少是10万去血以上的大宗师。既然如此，那就更不能让他跑了。你，这他妈叫1000血气，不是说好的大一先生吗？这肉身防御力别说1000血气，就算是100万血气的武灵，也不敢徒手硬接我的破钢匕首啊！情报有问题，深渊教团里有内鬼，这是想借刀杀人，让我来送死。来都来了，就别急着走了。说，谁派你来的？武王，绝对是武王级别的精神力，甚至比见过的那些人族武王还要更加凝练，更加霸道。怪物，这他妈根本不是什么大一新生，这是披着一皮的太古凶兽。情报部门全都是吃屎的吗？1000气血值，化形枪意，放屁！这绝对不是什么新生。既然必死无疑，绝不能落入人族手中，绝不能泄露教团在京都的任何机密。居然提前在嘴里藏了特制的毒囊，还想自爆，同归于尽吗？想死？问过我了吗？朕！藏毒自爆，手段专业，这种不怕血的最难对付。就算用武王级精神力碾碎灵魂，想完整剥离情报也不容易。术业有专攻，拷问这种事还是得交给专业的人，就把它交给聂校长好了。不过在此之前，刚才那一击虽然被太虚霸体挡下，但终究还是伤到了我。10万晶体气血，虽然媲美武灵战力，但在这藏龙卧虎的京都似乎还不够看。万一下一次来的是武王，甚至武皇呢？系统充值1亿1000万。充值成功，扣除1亿1000万龙币，已转化为1亿1000万年修为。将1亿1000万年修为全部注入武道境界。不对劲，按照原本天赋，1年提升0.1气血值，10年就是1点，100年应该是10点，可现在整整100年，我体内气血值竟然只提升了区1点，怎么回事？原来如此，我现在的气血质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大圆满境界的太虚元血诀彻底融入本能，每产生一丝新的气血，都会在瞬间被太虚漩涡自动吞噬、压缩，直接转化为晶体气血。现在提升的1点气血，相当于以前10点普通气血，这是质量上的绝对碾压。得抓紧完成修炼，然后立刻把这家伙交给校长。影刃身上的生命定位器怎么在往精武的方向移动？难道是刺杀失败了？放屁！你脑子进水了吗？那可是影刃，气血值高达60万的顶尖大宗师，洗在他手里的人族高层都不计其数，让他去对付一个只有1000气血值、刚入学的大一新生还能失败？可是如果不是刺压失败，这个移动轨迹该怎么解释？而且代表影刃生命体征的红点虽然还在亮着，但频率异常微弱，说明他现在处于极度虚弱甚至昏迷状态。影刃的隐匿能力，哪怕100万气血的武灵来了，都未必能看穿，除非是武王级别的强者亲自出手。难道那小子身边有武王护法？
不可能，我们教团的情报网早就渗透了精武各个角落，所有武王强者都在严密监控之内。这个时间点，聂长空在行政楼，其余武王也都在各自岗位上，绝对没有任何武王在那小子身边。总不可能是被那小子反瞎了吧？喂，苏雨，这么晚找我，是太虚元血诀遇到什么不懂的地方了吗？我就说那门功法太霸道，你小子要是觉得失利，随时拿回来换。功法没问题，校长，你在哪里？我在行政楼办公室啊，处理一些新生交流赛的文件。怎么了？你要过来找我？活戳了一个刺客，想交给你处理一下。不错啊，不愧是我看中的特级新生，警觉性就……你说你活戳了什么？刺客啊？什么？刺客？你在哪里遇刺的？你现在人呢？我刚到精武大门，有什么问题吗？有大问题！你不是在学校里修炼吗？你什么时候跑出去了？我回公寓了一趟，回去拿点东西。你站在那里别动，等我过来。失职，严重的失职！这可是18岁领悟化形枪意的妖孽，要真在校外被暗杀了，我聂成空就是整个大夏国武道界的罪人。风无极从深渊回来，能直接提着枪把我脑袋给捅个窟窿。唉，活戳了刺客，这小子有点东西，毕竟是化形枪意，杀伤力惊人。来的应该是初级宗师或宗师巅峰，能活戳一个宗师级刺客，那也是相当厉害了。总不可能是大宗师吧？没洗就好，还活着就好，不然老夫这副校长也干到头了。苏雨，没有伤口，气息平稳，连一根头发丝都没丢。你这混小子，谁让你大半夜乱跑的？你知不知道你现在是什么身份？特级新生，不知道多少双眼睛在暗中盯着你。遇到刺客为什么不第一时间向我求救？因为没必要，他太弱了。太弱了。让我看看是哪个不长眼的势力敢派宗师来暗杀我精武的。这60万，整整60万恐怖气血，这他妈哪里是什么初级宗师，分明是一个气血值达到60万的顶尖大宗师。此人体内还有深渊气息，胃部有剧毒，被一团强大的精神力包裹住，无法扩散。深渊教团藏毒喜事，60万气血，难道是那个凭借极其诡异的演绎手段，硬生生在武林巅峰的眼皮子底下遁逃？深渊教团的王牌杀手影刃，你活捉了影刃？他叫影刃吗？这个名震京都的王牌杀手，连我这个武皇想要活捉，都得费上一番手脚，更别说及时控制住他，不让他服毒自尽了。苏雨，你是怎么做到的？就抓住，然后打晕。抓住，打晕？那特麻是60万气血的大宗师，是从尸山血海里瞎出来的顶尖死士。你以为是抓鸡吗？等等，苏雨的气血怎么？什么情况？你的气血怎么从1000变成了12万？你小子是不是疯了？你到底用了什么邪术强行提升境界？不要命了吗？这个嘛，先让我检查下你的根基情况。这小子真不让人省心，这样强行提升根基，只怕已被糟蹋得一塌糊涂。看来得把百年未曾起风的大药拿出来。不对，他的根基没有虚浮，没有一丝一毫的涣散，扎实，无比的扎实。这怎么可能呢？你到底是什么情况？我也不太清楚，就感觉修炼很顺畅，异常的快。对了，副校长，您给的那个7阶灵药很好用。运血髓，你全吃了？那可是7阶武皇级别的灵药，里面蕴含的能量狂暴到了极点，哪怕是巅峰大宗师，每次服用也只敢滴出一丝，还要配合顶尖心法炼化10天半个月。你一个武师居然全吃了？可能就是因为这个，我的修炼速度才会暴涨的吧。等等，全吃了没撑爆，还能完美吸收7阶灵药的狂暴能量，在几个小时内突破到12万气血，而且根基还扎实无比。难道苏乙是什么特殊体质，苍天霸体、无漏真身之类的？如果是这样，那就完全说得通了。难怪你之前没有修炼过任何内功，气血却如此纯粹。
难怪你能无视境界壁垒，直接领悟化形枪意。哈哈哈哈！原来是绝世体质。哈哈哈哈！我精武这回可真是捡到宝了。校长，我看咱们还是先进学校再说好了，这里也不太方便。好，去我办公室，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好好说说。原来如此，武王级精神力，只用几个小时就领悟了天阶功法，即便是特殊体质，你小子也未免太过逆天了，简直闻所未闻。聂校长，关于那个瞎手，你有什么头绪吗？是深渊教团。深渊教团？没错，一群被深渊气息彻底污染、扭曲了心智的叛徒，抛弃了人族的身份，甘愿沦为深渊的走狗。他们最喜欢做的事，就是暗杀像你这样有着绝世天赋的人族天才。影刃就是深渊教团在京都的王牌杀手。既然知道他们是叛徒，为什么不直接清理掉呢？以大夏国军部的实力，加上精武这些顶尖学府的强者，想要清理一个邪教组织，应该不是什么难事才对。这件事我会去处理的。这段时间你就老老实实待在学校里吧，以防再有更强的瞎手惦记你。好吧，我知道了，聂校长。聂校长安排的房间还真不错，好在今天影刃是我氪了金，实力暴涨后下过来的，否则后果不堪设想。不能把一切都交给学校解决，我也得继续提升实力，难保深渊教团下次不会派来更强大的瞎手。练习诀已经彻底超载，这隐秘功法也该更新了。苏雨同学，逆子冒犯了，陈某今日特带着这个畜生来登门赔罪。进来说吧。苏雨同学，这是1000亿现金全在里面了。为了凑齐这些现金，陈家变卖了3处矿脉，所以耽搁了1晚，还望海涵。这是2株3000年份的血灵参，对固本培元、提升气血有奇效，算是陈某的一点私人心意，全当给苏雨同学压惊了。陈家主客气了，钱收了，药也拿了，这笔账算是两清。一个18岁领悟化形枪意的妖孽，未来必成武皇，这种大腿，现在不报更待何时？必须得结交。苏雨同学，听闻昨日你从逆子手中赢走了我陈家的无相劫刃，那门精神力武学行功路线异常晦涩，精神力的凝练之法更是凶险万分，需要秘法引导。陈某不才，在这门功法上经营了几10年，若不嫌弃，陈某愿意亲自教导，倾囊相授，绝不藏私。多谢陈家主的好意，不过我已经练得差不多了，暂时不需要指导。年轻人果然还是太傲气了，天阶上品精神力武学，一个大一学生看一晚上就能练得差不多，估计连第1页的经脉图都没看懂吧。不过也好，等苏玉撞了南墙走火入魔的时候，自己再出手相救，那人情可就更大了。哼哼，既然如此，那陈某就不打扰了。苏雨同学若是有空，随时欢迎来陈家做客。喂，苏雨，我连夜拷问了影刃，拿到深渊教团在京都郊外的一处重要据点位置，负责人只有武灵巅峰的修为，想不想和我一起去讨伐深渊教团？想。好，有血性，那你今天好好休息吧，明天一早我们出发。对方都把刀架在我脖子上了，这要是还能忍，那这武道不修也罢，必须斩草除根。怎么样，确定了吗？主教大人，已经确定了。我们在军部的案子传回了消息，聂长空秘密调集了一批军部精锐，正在向我们这片郊区外围集结，最迟明天他们就会发动总攻。哼，果然不出我所料，影刃那个废物被活捉，肯定熬不住搜魂秘术。聂长空这老东西自以为抓住了我们的尾巴，想要将我们一网打尽，殊不知这也是我们反击的最好时机。人族武圣的位置呢？京都内部原本驻守的3位武圣，2位已经被紧急调往北境的深渊裂缝，剩下的1位负责坐镇京都中枢，不会轻易离开。况且只要我们布置的深渊阵法启动，这位武圣必然会被爆发的污染牵引，无暇他顾。很好，这一次的斩首行动必须快。为了这次行动，教团高层不惜耗费了10万生魂，强行撕裂了位面壁垒，召唤了一尊真正的魔圣降临。这一次，
我们一定要抓准机会，绕开聂长空的封锁，直接深入精武，彻底斩杀那个叫苏雨的天才妖孽。18岁的华庭天意，天赋逆天，如果让他成长起来，未来绝对是我深渊教团的心腹大患。武皇，你这是隐匿功法，简直是毫无破绽。连我这个武皇，如果不动用搜魂秘术强行探查你的识海，都完全看不出你原本的模样。唉，毕竟是天阶极品功法，而且我已经初步小成了。天阶，仅仅1个晚上的时间，你小子居然就练成了！妖孽，真特美是个不折不扣的妖孽。副校长，从现在开始，我是苏渊。好，苏渊，走，出发，去端了深渊教团的老巢。副校长，这位小兄弟就是您说的那个影子。不过，这小兄弟身上的气血波动，看起来似乎才刚刚踏入大宗师境界啊。咱们这次去端的可是深渊教团的绝密据点，带一个大宗师过去，是不是有点太危险了？如果我不是用万象逆元术隐藏了真实的境界，我怕几位会被吓傻。他叫苏渊，天赋绝佳。这次带他出来，主要是让他见见血，长长见识。副校长亲自带在身边培养的人，绝对是精武未来的核心战力。苏兄弟，待会儿到了地方，你跟在我后面就行。据点里最强的不过是个武灵巅峰，有副校长这位武皇亲自坐镇，加上我们4个武王，足以镇压任何意外。你全当是去参观了。苏渊，不要轻敌。你虽然天赋异禀，但这是你第一次真正面对深渊教团，面对深渊的气息。你知道深渊最可怕的地方是什么吗？污染。没错，就是污染。深渊怪物本身的战斗力或许并不比同境界的异兽强多少，但他们身上携带的那种深渊气息，却是一切生灵的噩梦。污染气血的同时，甚至能侵蚀精神力。普通的罡气根本防不住，待会儿战斗一旦爆发，绝对不要被任何深渊气息沾染。任何情况下，都要在10米之外全力而为，一击击溃，明白了吗？如果在战斗中不小心沾染了呢？哼，我这就是下场。没错，如果沾染，就立刻拔刀，连皮带肉，甚至骨头都要毫不犹豫地切下来，哪怕断手断脚，也绝不能有半点迟疑，不然污染会无限扩大，直到将你变成失去理智、只知杀戮怪物。这是怎么回事？深渊阵法，不对，这股威压不是武灵，是魔圣。深渊教团这帮疯子，竟然在京都郊外召唤了一尊魔圣，情报有误，而且是致命的错误。撤！立刻拉升战机，通知军部，通知镇守中枢的武圣大人，快！快撤！这股深渊气息是魔圣降临，这是军部科学院最新研发的天秋级单兵战甲，能抵御武皇级别的攻击，还能全方位增幅你的气血和速度。穿上它，等下我会燃烧武皇本源，强行在这深渊封锁中撕开一道裂缝，你趁机逃跑，什么都不要管，头也不回的逃。这2天的紧急提升终于有用武之地了，仅仅是我压缩前的气血，就已经可以和武圣碰一碰了。现在倒是个好机会，让副校长都感到恐惧的深渊气息，我居然丝毫没有紧张感。原来如此，深渊气息的本质是一种极度霸道的高级能量。我现在的气血是凝练了3次的暗金神血，质量之高，密度之大，已经完全超越了深渊气息的腐蚀上限。不仅不怕污染，反而能对其形成绝对层级碾压。别发呆，快穿上战甲！啊！好东西！我的力量、速度、感知都有全方位的提升。蝼蚁！苏雨，你要干嘛？别莽撞，等着突围！大荒裂天斩！啊！
行，根本挡不住。胆敢反抗，有趣，那就彻底化为深渊的养料吧！大黑天，万劫魔渊，挡不住了。哪怕是武圣亲临，面对魔圣蓄力已久的全力一击，也绝对不敢正面硬扛。我不能让苏雨死在这里，绝不能！给我破！苏雨，跑！你还在等什么？不要命了吗？就当是为了保住人族的希望之星，快跑！900万气血，什么情况？前天刚报道的时候，这小子还是1000气血。今天清晨在公寓门口，这小子展现出来的是12万气血。而现在，在这生死存亡的关头，这小子竟然爆发出900万的气血，50，而且是距离武王只有1步之远的50巅峰。你小子是不是有点变态了？18岁的50巅峰，这也太疯狂了。但这不够，远远不够，对方可是魔圣。苏渊，快退下！怎么可能？这是铸魂枪意，不是铸魂巅峰，赋予了枪意真正的毁灭之魂。八荒合一，寂灭之渊。震！什么？发生了什么？他不是才900万气血值吗？不是个50吗？怎么刚才爆发出来的力量已经超过了我这个气血破亿的武皇？而且那枪意是什么情况？就算是5帝强者，穷极一生都未必能踏入的无上境界。一个18岁的大一新生，居然铸魂了！副校长，属下明白了。原来这才是您真正的底牌。您故意说他只是个大宗师，就是为了麻痹深渊教团的视线吧？没想到您竟然暗中培养出了如此恐怖的绝世强者，高瞻远瞩啊！副校长牛皮666啊！我底牌，我高瞻远瞩，我暗中培养，我他妈培养个屁呀！我完全不知道啊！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老子要是知道他这么变态，刚才还燃烧个屁的本源啊！56。都起来吧！人族居然隐藏有如此强者，这股力量虽然气血总量看着不大，但那诡异的暗金色气血质量高的离谱，仿佛被压缩了成百上千次，完全无视了深渊的污染，还有那恐怖的枪意，竟然能将我的万劫魔渊正面击碎。大夏国什么时候出了这种怪物？给我死！来得好！该死！这到底是什么怪物？我堂堂魔圣的手段，居然被这个人类小子压着打！虽然这个魔圣伤不到我，但他的体积太庞大了，恢复力更是惊人。这是想跟我打消耗战吗？这样一边维持罡气罩，一边和魔圣高强度厮杀，不仅力量分散，消耗也太大了。不行，得让他们先走。破！校长，你们快撤！从那个窟窿出去！我撤退！我可是精武的副校长，堂堂武皇强者，这次讨伐行动的总指挥，怎么可能留下一个晚辈自己先撤？苏渊，老夫还能战，老夫绝不丢下你一个人！赶紧走！你们留在这里，我不好发挥。不好发挥？听听这说的是人话吗？我堂堂武皇，精武副校长，大夏国的顶尖战力，在你眼里竟然成了一个妨碍你发挥的累赘。你这意思是怕战斗余波把我们给震死是吗？副校长，要不咱们还是撤吧，别给苏兄弟添乱了。撤！接下来就是表演时间。人族蝼蚁，给我洗！寂灭之渊！这特妈是什么鬼东西？这小子不是50吗？气血质量比武圣还恐怖就算了，为什么精神力也这么霸道？这特妈是人族，简直比深渊还要像怪物啊！那小子到底是什么实力？是不是有点变态的过头了？听着动静，怎么像是单方面的屠杀？摁着魔圣在打。副校长，苏渊兄弟他到底是什么境界？这战斗力简直比您还要猛啊！什么叫比我还猛？是完全碾压我好吗？苏渊的实力，老夫自然清楚，不然老夫怎么会放心让他一个人留在里面？老聂，什么情况？
深渊教团的杂碎竟然在京都郊外弄出了魔圣，里面是谁在和魔圣交手？难道是霍武圣赶到了？你要我怎么说？难道要说里面是一个刚入学的大一新生？这话说出来，雷千珏这老痞子估计能当场把眼珠子抠出来当炮踩。雷校长，里面和魔圣交手的不是霍武圣，是我们聂校长的后手苏渊兄弟。苏渊？没听说过这号人物啊？什么境界？50，气血值大概900万。你特妈在逗我？900万气血的50在里面和魔圣交手，那可是魔圣，气血破100亿，自带深渊剑域的魔圣，哪怕是老子亲自上都没有把握。没把握指的是逃跑，不是打不打得个赢的问题，是有没有把握跑掉的问题。你现在告诉我，一个50在里面和魔圣打，还打得有来有回，他怎么不直接上天呢？雷校长，我没撒谎。还有一点您说错了，不是有来有回，是单方面的摁着打。您自己感受一下里面的情况就知道了。50逆伐魔圣，这特么是什么怪物？老聂，你们精武从哪儿挖来的这种变态？老子也想知道从哪儿挖来的，老子也觉得他是个变态。参见霍武圣。起来吧，深渊教团的杂碎，这几个案子，企图趁着郊外魔圣降临的动静，偷偷潜入精武，被我半路截下了。潜入精武？他们想干什么？哼，还能干什么？去瞎你们精武那个刚招收的特级新生苏雨。区一个刚入学的新生，居然能让深渊教团下如此大的血本，拥有这般恐怖的影响力，调虎离山，用一尊魔圣拖住京都的高端战力，只为了去杀一个大一新生。看来你们精武的那个苏雨真的是威名赫赫，能让深渊教团如此忌惮，不惜下血本也要将其扼杀，是个好苗子。老聂，你可得把他保护好了。保护？我保护个锤子啊！你们深渊教团是不是脑子有坑？费尽心机搞出这么大阵仗，想要去精武虾的苏雨，现在就特么在里面，正在摁着你们召唤出来的魔圣当孙子一样爆锤呢。苏雨就是那个领悟了化形枪意的新生，天赋确实不错，但也就那样了。一个大一新生，就算捅破天，能有多强？老聂，别以为你们精武招了个天才就能稳压我们魔武。今年的全国新生交流赛，我们魔武的沈无道可是天生煞体，到时候擂台上见真章，有那个苏雨好看的。交流赛有他好看的。老雷啊老雷，你要是知道里面那个正在把魔圣当狗一样锤的变态，就是你口中那个要在交流赛上被教训的苏雨，你估计会连夜扛着火车跑路，顺便把你们魔武那个什么沈无道的腿给打断，免得他上去送喜。老聂，里面到底是谁？京都应该没有其他武圣了吧？但这股战斗波动不仅压制了魔圣，那暗金色的气血质量连我都感到心惊。大夏国什么时候出了这种绝世强者？是你请来的外援？怎么说里面那个是苏雨，是个18岁的大一学生，枪艺达到铸魂巅峰，拥有900万暗金神血。真要说出去，只怕到时候深渊的魔帝都要亲自下场。霍武圣，其实里面那位不是外援，是我的一个学生，50境界，叫苏渊，天赋绝佳。绝佳？一个50境界的学生在里面摁着一尊气血破100亿的魔圣打，你管这叫天赋绝佳？老子堂堂武圣，夏国的支柱都没把握摁着魔圣打，你现在告诉我你的一个学生做到了，那老子算什么？背景板吗？老聂，你确定他只是你的学生？当然，老夫亲自教导的。不，这不是真的！我堂堂深渊魔圣，竟然对一个人类武灵产生了无法遏制的恐惧！逃，必须逃！想走？快退！这股力量，难道是魔帝？深渊通道被强行打开了，完了，京都完了！苏渊，撤退，快撤！撤？往哪撤？被魔帝锁定了气息，转身逃跑只会死得更快，唯有死战。想救魔圣，做梦！八荒寂灭，无相斩神！敢当我面斩下我深渊魔圣，可恶！法则反噬，算你走运。要是深渊法阵能再维持1秒，你今日必死无疑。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快拍！我的老天爷啊！不够，还是不够强。刚才那一战看似摧枯拉许，实则惊险万分。
面对魔圣，我确实能做到碾压，但魔帝的出现却让我真切地感受到窒息的死亡威胁。如果不是当机立断，抢在深渊通道闭合前强行抹杀魔圣，今天死在这里的就是我。我还得变强，还得继续氪金。这次我救了4个军部武王，金武副校长还宰了一尊深渊魔圣，这等惊世骇俗的战绩，要个几万亿的资源，不过分吧？霍武圣，刚才到底是什么情况？魔帝降临，深渊通道明明已经被强行打开了，为什么魔帝又退了？魔帝退走，因为坐标没了。魔圣就是这次深渊通道的坐标和祭品，魔圣一死，通道自然无法维持。可是，魔圣怎么会死？那可是有魔帝大手亲自护食的，因为他强杀了魔圣，在深渊主宰的眼皮子底下，一枪强杀了魔圣。这到底是哪里蹦出来的绝世天才？大夏国什么时候隐藏了这种怪物？还好啊，这长相、这气质、这杀伐果断的手段，绝对是在刀尖上舔血多年的老怪物，不是精武的大一新生，否则到时候全国新生交流赛还怎么打？老聂啊，你们精武真是走了狗屎运了，居然能藏着这么一张王牌。不过好在他是你秘密培养的底牌，不是你们今年招的那个新生，不然今年的交流赛我们魔武干脆直接弃权算了。其实他就是苏雨，苏渊只是为了保护他的化名。你说什么？嘘，老雷，我这是偷偷告诉你，你可别声张啊！我提议取消苏雨本届全国新生交流赛的参赛资格。老雷，你什么意思？苏雨是我精武的特级新生，凭什么取消他的资格？老聂，不是我针对精武，你自己看看这视频，一个能单杀魔圣的怪物，去跟一群气血最高才几千的新生打擂台。别说我魔武的沈无道，就算把全国所有新生绑一块儿，也不够他一枪捅的。雷校长说的对，苏雨的实力已经完全超出了新生的范畴，他参赛的话，交流赛就彻底失去意义了，其他学生根本没有任何竞争的动力。而且万一比赛中苏雨收不住手，出了人命怎么办？谁担得起这个责任？是啊，长空，诸位说的有理，苏雨现在的确已经不是普通的新生了，他是斩杀魔圣的人族英雄，军部已经给他记了1等功，接下来有更重要的任务等着他，没必要在交流赛这种场合浪费时间。我可以同意苏雨不参赛，但必须保留他的冠军头衔和所有奖励。老雷，大家各退一步嘛，我看这也未尝不可。禁赛也好，省得还要应付那些无聊的擂台赛。抱歉了，苏雨，高校联盟的决定我也没办法。不过这冠军的奖励我可是帮你小子争取到了，你也算是无冕之王了。另外，全国交流赛准备和举办期间，学校批你长假，所有费用全额报销。没事儿，副校长，我正好也想休息一段时间，这段时间确实太刺激了，我都快忘了普通人的生活是什么样了。你能想开就好，假期里想去哪玩随便挑，军部会给你安排最高级别的安保。不过以你现在的实力，估计也没人能伤到你。终于能歇口气了，斩了魔圣，又被军部记了1等功，这半个月连轴转的庆功会和采访，比跟魔圣打一架还累。南海的沙滩和椰林，我来了。去哪儿啊，苏大英雄？你怎么在这儿？我准备去机场，去南海度个假。巧了，我也要去南海玩，特意跟学校申请了，一起。什么？那全国新生交流赛怎么办？再过3天就开赛了，你可是精武的种子选手。你又不参加，这交流赛还有什么意思？不参加也罢。再说了，拿冠军哪有跟你一起看海好玩？你这也太任性了。校长帮我把机票都买好了，还是直飞的头等舱。退了就是，姐报销了。自驾游多好，想停就停，想走就走。我后备箱都装满了零食、饮料和露营装备，连潜水服都备好了。唉，真拿你没办法。上车，出发，目标南海。真是个任性的大小姐。不过嘛，有人陪的旅途也不错。